个周休假期真是不平静啊，社会案件都在持续的发生，尤其最恐怖的就是那新庄水泥封尸案件了。在今天我们要连线高大成法医，因为高大成法医他看到了几个疑点，而这个几个疑点当中可以查出究竟有哪些破绽的出现吗？我们等一下马上就要来告诉大家。但是呢，在今天大家也可以注意到一件事情，我们的政府对于卫生纸的控管无能之下，现在连电价都要涨了。但电价涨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因素哦，因为那个因素如果一爆发不得了，大家到了年底那电价可是吓死人喽。政府上个礼拜决定把这个核四的燃料棒1000多束啊全部送往美国拆解之后，这代表了核四复活是不可能的啦。哎呦，那完了，就整个都变成一个荒废的工厂在那边了。没错，这么大的蚊子工厂哦。但是请问你这么大的蚊子工厂啊，这个投资的损失啊，2838亿元新台币，就是将近3000亿元。嗯，我问你，台电要不要认列？那当然，难不成叫美国人付钱呐？啊，但是台电如果一次认列的话，我告诉你啊，台电就买单了，就倒闭了啦。嗯，他的这个负债就大于他的这个总资产。你说2000多亿下去，台电就倒了？对。那我们全台湾不就没电了？所以台电当然不会倒，因为他就可以把它分年安插在这个每全国我们全台湾的每一户的家庭电价里面啦、啊。所以你意思说我们电价还要再涨价？那当然啦！啊，你想想看，薪水没涨，电价也要涨啦。为了达成2025年的非核家园的这个目标啊，现在蔡英文政府说要用这个再生能源跟这个天然气能源去取代啊。那光是建制的成本啊，就要2-3兆元新台币啊。对，平均每年就要再花2500亿元的这样的一个发电成本。我问你啊，这样子花钱，电价不涨才怪，平均每年就可能从这个电费啊，这个每度的电费可能从这个2.5块钱涨到4块钱啊，涨这么多、啊！而且现在下个月4月份不是台电跟政府都已经说要涨电价，然后以后就慢慢增加，慢慢增加，慢慢增加。所以很多人讲说，蔡英文政府你的能源政策有没有像是啊，比如说，难怪有网友在这个网络上就枯手画了一幅漫画、嗯，这个漫画在讲说你对废核家园有什么看法啊？哎、这个就说你看过谁家买这个免治马桶，还没有买的时候呢，你就把家里的卫生纸全部都拿去丢掉，丢光光啊！嗯，讲的没有错啊，你现在还没有买到免治马桶，你就先把这个核电全部丢掉了，那你现在就等于把卫生纸全部丢掉了，那难不成你到时候上厕所的时候，你大便你要用手去挖去擦吗？哎呦，还是你干脆就不要大便好了，一直忍住吗？那你这个能源政策就是这样嘛？那电不够，卫生纸也太贵，那真糟糕哎！而且我告诉大家哦，现在台电啊，政府说啊，这个下个月就是4月份要涨这个电价3%哦。嗯，可是你不要忘记，台电之前提出了报告，他说他们这个为了补偿他们的这个损失啊，他们其实是酝酿要涨10.4%啊。什么？那只涨了3%，换句话说，今年它还有7.4%。这额度没有涨起啊，那也就是说到了明年后年等选举年结束之后再把这些额度塞进去。是啊，它光是因为像在国际的这个油价跟这个煤啊，它的一些国际能源的这个价格居高不下啊。是啊，台电光是今年这样一年就平均600多亿元，你要回收它的损失，那如果占3%，它只回收了168亿元，那剩下400多亿元怎么办？你叫台电往肚子里面吞啊？当然不是，那是不是之后还是羊毛出在羊身上，又涨到这个电价里面，在选举之后，然后甚至之后每年半年就涨。上一次，反正政权得到了，我在这涨，你小老百姓还是得付钱呢、啊。那钱还不是在我们这个老百姓身上去扒皮呀、啊？哦，你政府是喊人这个废核家园喊得真轻松，那你看看，你说德国是废核家园，跟这个台湾要向德国看齐，但是你看看人家德国啊，你说德国是废核家园，德国的这个有在德国生活过的台湾人就知道，德国的这个电费是台湾的4倍啊！啊，这么贵啊！我告诉你，光是这个每个月的电费就要80块欧元，嗯，你乘以这个欧元的这个汇率，是不是等于差不多3000多块钱台币？嗯，那如果是这个暖气的话，一个月也要100块欧元，再乘以这个汇率的话，大概是4000块台币，加起来就超过7000块的这个台币的电费。你台湾人能不能忍受这样的一个高电价、高电费呢？嗯，德国也不是像你蔡英文政府这样子莽撞啊，直接的这样子。核电就不要了，人家也是说2022年要这个做一个这个非核电的这样的一个能源政策检讨，但是人家反应快，会边做边修。当他的智慧型电网跟这个厨电厨能的设施和技术还没有完全的这个补上的时候呢，他会把他的政策先调整，没有把核电一下子丢掉哦。而且欧洲是整个大电网全部串联在一起的。对啊，现在你想要什么都跟德国看齐啊，我们没有跟别的国家有电网串联啊。对啊，那你现在你看看德国，人家用这种方式能边做边修，你蔡英文政府呢，你只会一下子把你要上厕所的东西不要，你只会一下子把这个核电不要了，然后呢你还说非核家园，结果非核家园还没实现，我们全台湾人用废发电啊就先变成肺癌家园了，而且又把电价给推高，那你不是害我们赔了夫人又折兵，害台湾人害到这么惨，你还不认错？
哇，有没有看到现在的台湾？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哎，人家德国的薪资给付比我们台湾高得多。哎，台湾人现在薪资给付剩多少钱呢？没想到什么东西都要涨。哎，电一涨，所有万物齐涨。哎，这么齐涨下去，哎，小老百姓怎么活下去啊？怪不得你现在选举年之前你不敢动，选举后绝对把我们扒一层皮啊。可是我们说到大家日子不好过之下，你看这个周休假期，哎呦，社会案件可是一直频传呐。没想到有些案件让你看了真的是会觉得胆战心惊啊。是，李刚，这个是翻在新庄。这个地方居然会出现这么可怕的一个状况，嫂嫂跟小姑，你说难免会有一些不和，可是问题是你不和到直接拿哑铃直接把那个小姑的头都打凹下去，这个东西很重。哎，是啊，这个打到头真的是头破血流。我跟你讲，其实现场看到那真的惨不忍睹，他头都直接在凹陷下去，然后头骨这边都往下陷。有这么恨吗？要恨到这样的程度吗？就觉得非常恐怖，而且还不只是这样，他这样打还不够坏，还把他拖到浴室里头把他溺死，你知道吗？啊，这么恐怖啊！这非常可怕，然后最后再用这个水泥把他这样埋起来。那他们之间到底是什么仇恨呢？那当然他们早就有点不和，因为他们15年前住进来之后，就是。他们就觉得说这是小姑的房子，然后他又希望小姑搬出去，可是小姑又不愿意，那双方一直很闹得很不可开交，甚至据说小姑还打电话到他娘家去叫他回家不要再来这个地方。那问题是你知道吗，现在发觉根本不只是这样，因为这一个杀人的这个嫂嫂呢，他后来在爆料更夸张了。爆料什么东西？他说啊，其实我不只是因为这样，因为我早在1年多前我就想要杀掉他了。为什么呢？什么原因？他说因为他跟我老公乱伦。等一下，小姑不是老公的妹妹吗？是啊，那这听起来很奇怪啊。怎么有这样的论点出来呢？他说啊，有一次他老公啊，1年多前的时候，有一次酒后吐真言啊，跟他自己的小孩子讲说，他跟他那个小姑，就是跟他自己的妹妹。你知道有乱伦3次，哎，每一次做完呢，他那个小姑还会塞钱给他老公。这到底是什么跟什么？听起来非常不可思议，你不觉得吗？这不晓得，但是他就说因为这样，所以他早就本来1年多前就已经想要动手，那后来是想到小孩才忍住，但是这一次终于因为一言不合，最后才把他杀掉。那我们就觉得很奇怪，真的会发生这么事情吗？那实际上这个被害者的那个朋友就出事说，你有没有看一些赖的讯息？跟你哥哥好好沟通，不然最后打算只能连你一起看怎么做分家。然后他说。说我嚣张，说我和我哥做爱真的有问题，所以他根本认为没有这件事情，根本是鬼扯的。那根本没这件事情，为什么这一个嫂嫂要这样说呢？那到底是谁告诉他的，对不对？是他自己幻想出来，还是他哥哥告诉他的呢？而且更让我们觉得很奇怪的就是，哎，你的妹妹失踪这么多天呢，是，然后你一点反应都没有，哎，大哥居然没反应。是，而且你知道吗？他是用水泥把这个人包起来，他一开始先去买水泥的时候，第一次买不够。第二次再去买还是不够，第三他分了3次去买了30包水泥回来，30包水泥的量很大，哎，30包水泥堆在家里你看不见了，那对啊，怎么可能看不见？看得到的，而且水泥是有特殊的味道，一闻就闻到。干的时候都有那个味道的，对，那个是非常明显的。哎，你有人在你家做这么大的工程，在那边搅拌水泥，在那边慢慢漆，你居然在那边住了好几天，你都没感觉，你完全不知道，这有点不太合理，这听起来很不对劲吧？而且你看看他们的楼层，是啊，还是属于公寓房子，所以这根本不可能发生的事情嘛，然后再来，好，你就算你以为你妹妹是去路跑好了，你知道后来他妹妹老板觉得不对劲了，然后要上来要找他妹妹，结果他还不让他老板上来，你知道也还阻挡他，跟他讲说不行，你不要来烦我，那就让人家觉得很奇怪，你妹妹出事你一点都不担心吗？对，一点都没有这种感觉，而且你知道这整个事情发生之后，他哥哥那种态度冷静到让大家所有人都觉得浑身不对劲，哎，你自己的妹妹亲妹妹被你的太太杀害了。一般正常人情绪恐怕都会崩溃了，结果他一点反应都没有，你知道，甚至哦，他妹妹已经被发现被杀了，所以他冷静的异常喽。我跟你讲，他甚至还跑去上班啊，他还跑去上班，对，他还跑去上班，然后一样去做保全，然后在那边一副好像根本没事情发生一样。所以他到底为什么会这么冷静？那为什么又会传出这个乱伦的这个奇怪的情节？那有人就在想，是不是有人刻意放出这样一个乱伦的讯息？是不是有人刻意在引导人去做这样的案子呢？是，那当然这一切都要等待。可是为什么？专家去查证，你不觉得很奇怪吗？是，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要去杀害他的妹妹，这个想起来也不太正常啊。对啊，但是问题是有一个好处，你知道吗？因为这家这个房子的贷款一直大部分都是他妹妹出的，所以这个房子的所有权是属于他妹妹的。其实不是，是他们三兄弟，他妹妹还有他另外一个弟弟，他们三个人共同持有的。三个人共同持有的，所以呢，是妹妹在付这个贷款的。是，那但是。
他为什么要去把他干掉呢？所以让大家觉得不太能够理解，难道只是为了房子吗？还是有其他我们不明白的隐情？那当然是要等警方进一步的查证。那可是呢，我跟你讲，有的人真的非常非常厉害啊。嗯，你知道，像这个女孩子哦，她虽然是小儿麻痹而已，可是呢，哎，她居然能够唆使人家去把自己的老公干掉。一个小儿麻痹的女生，是这听起来很奇怪，对，杀掉她老公。我跟你讲，她跟她老公两个人都是小儿麻痹患者，然后后来两个人在一起之后，据说她老公对她非常不好，常常打她，常打她之后，后来她就心不甘心，然后就去交了一个男朋友，交一个男朋友之后呢，就叫她男朋友去把她老公干掉，然后把她老公干掉就埋尸了，埋尸完之后呢，这个男新的男朋友再来讲，两个人就比较好了，就好好过日子啊，是啊，结果不是哦，这个男朋友因为也是喜欢讲大话，就没事就。把这个杀了她老公这件事情挂在嘴边讲，那她想说你这样一直讲下去，早晚有一天那个事情会泄露出去，会东窗事发。所以呢，她又再去交一个新的男朋友，然后联合她的新男朋友还有她的弟弟，然后一起把这个旧男朋友又干掉啊，这么恐怖啊！连杀两个人，然后到最后才因为那个尸体被找到了，才不幸案发。你知道这个女孩子其实叫潘明秀，她当年呢就在那个士林文林路那边做刻印章的，我有见过她本人。哦，你还见过她本人？她，你如果从电视上看，就觉得她只是清秀而已，对。其实我跟你讲，她的眼神特别会勾人。你一说她的眼神，我跟你讲，当时她后来讲，男生看到了她的眼神，就被她给迷惑住了吗？我跟你讲。当时哦，有一个主任检察官哦，已经十几年之后，他假释出狱。就他假释出狱回法院报到的时候呢，他虽然戴了口罩，那个主任检察官一经过就看，哇，这潘明秀，为什么？因为他说他根本忘不了他那个眼神，他说那个眼神哦，像武侠小说里头讲的勾魂摄魄，就那样的眼神。你看他全身那样包住，戴了口罩，他居然一看到眼神就认出来，他已经十几年没有见过他，还是能够认得这个眼神，你就知道他这个魅力有多强。其实我看过他本人，他本人看起来不是非常漂亮，但是问题是那个眼神一动哦，真的就会让你觉得好像被他迷住那种感觉，是，对，就是很厉害的一个女孩子。那但是在日本有一个更离奇的案子，你知道吗？就是这个角田美代子这个案子。你知道当时呢，这个角田美代子其实他跟这些人都是远房的亲戚关系而已哦，那他居然能够直接。强迫搬进人家家里头，然后指使他们这几个家族人里头，你的小孩要去打你的父，殴打你的父母，然后彼此之间互相残杀虐待，所以等于造成那个家庭的家庭不睦了。是，你想想看，一般人，你随便一个陌生人跑到我家，我为什么要听你的话？是啊，很怪，这听起来很不合逻辑，对不对？对。但是我跟你讲，他不只是对一个家族，他对五个家族都用同类似的手法。他居然对了五个家族发生这样的事情。是，然后就是对，然后就是你看，要求他们家族的成员彼此之间互相打击对方，然后小孩子对那个父母不尊敬，那甚至凌虐自己的父母。然后呢，你知道他这样的时间还长达多长的时间吗？多长时间？二十多年的时间。光这样子二十多年。那你知道更扯的就是，其实中间曾经有人去跟警方报案。那你知道警方的回答都是什么？警方怎么说？哎，这是家族之内的事务，我们不方便介入处理。啊？警方居然还这么讲？我跟你讲，结果这二十几年哦，那他就这样子。让十几个人动手为他杀人，他自己从来没有做过任何事情，都是唆使别人去做这些事情，所以你就会觉得奇怪，到底是他有多大的魔力，还是因为日本的社会有某一种病态的缘故，才会让角田美代子这个人能够横行二十多年？我们看着这些案子，有些案子发生的让人觉得非常的吊诡，而用水泥封尸不禁让人感到非常的恐怖，尤其又在那公寓大楼里面。现在的这个时候，我们就连线高大成法医，请法医来给我们解释一下。高大成法医，你好，我想问一下，像这个女这个她的这个嫂嫂的话，她本身又不是水泥工，可是就像水泥搅拌的话，也要有那个比例多少。他怎么居然能够这样买了这么多水泥，然后又这样子把他去做了一个案子？这中间不让人感到非常的吊诡啊？对，所以表示他的没有专门的技巧，所以他没有把这个尸体烘得很好，所以才会有尸水从里面跑出来。我们以前也碰过这种案子啊，有一个水泥工，他也是因为喜欢赌博、酗酒，脾气又不好，他一天有一天他失手就把他妻子打死了。打死以后，因为他是水泥工，他就想说哇，糟糕，怎么办？他就把他太太的尸体，就直接把那个墙挖一个洞，就是把他太太轰进去。轰进去以后，他把他轰了以后，因为他是专门的嘛，所以他轰得很好，他就报人间失踪，人间蒸发。结果居然在那个水泥上面轰了，在墙壁轰了十二年哦，连他本人都忘记了。
然后他就想说，哇，这个房子他住得不好，住得不爽啊，他想把这个房子卖掉。结果他就卖了以后，有一对夫妇来跟他买这个房子。嗯，买了这个房子以后，因为他自己也忘记说他太太埋在墙壁嘛，啊，当然这两个夫妇绝对不知道啊。就他们搬进来，这对夫妇搬进来住在那个卧室里面的时候，好像天天晚上有一个女孩子在那边走来走去，每天晚上都有那个声音出现。那两对夫妇吓了一跳，说奇怪，这个房子有问题啊。嗯。他就想说啊，这个房子也旧了嘛，好像四十快五十年了，啊，他就把它拆了，要拆了，那重新要建了，就一拆下来，才发现这个女孩子就被粘在这个墙壁上面。他把它勒毙以后，身上哦，就跟木乃一样，也不是木乃，真的是完整的尸体哦，上面的哦这些什么都还在，经过了十二年哦。所以表示他烘得很好，嗯，都没有味道，也没有湿水，什么都没有出来，嗯，这案子经过了十三年，第十三年才破案。所以抓回来那个凶手就是他先生，还不知道说哦，我想起我杀我太太吗？嗯，可是法医以你这么讲的话，也就是说尸体烘得好的话，就整个烘到完全不会让人家给发现到了吗？是。如果烘得很好的话，除非自己落线哈，嗯，不然要找到的时候大概都经过好几年。可是像法医，我想请问一下，像这一次的话，新庄的这个案子是真的只有这个嫂嫂她一人所为吗？哦，对，对，这个重点来了，因为她十三号杀了她以后，十六号被人家发现嘛。然后在这三天左右的时候，他要去买水泥，买了三十几包，又去买精油，又去用除湿机，然后又有清洗水，清洗那个血迹。这些动作我不相信他先生没有看到，没有听到，不会知道。嗯，尤其在第三天、第十五号、十六号的时候，经过两三天以后，他这个老板有去找这个说：“哎，你那个小姑怎么没有来上班？”是。他那个哥哥既然不让他那个老板上去看了，嗯，所以表示他心中有鬼。我想他应该是有藏尸灭迹，虽然他没有参与杀人，但是应该是他这个他太太有已经有预告说要杀他的小姑，哦，所以他也不觉得意外啊，细节啊不觉得意外。所以也就是说，但是他可能觉得说啊，可能要藏尸灭迹这个事情，我想他有参与到，嗯。所以以高大成法医，你认为的话，可能这个案子并不是一人所为的喽？哦，杀人应该是一人所为是没有错。嗯，哦，那后续变成了那个水泥的万人走万年走呢？灭尸的部分呢？灭尸会真的是一人所为吗？因为你同在一起的时候，你他的寝室有一个高姐的东西，你不会不知道嘛？啊，你也不会说整天你妹妹都没有出来，你都不去看她，哦，当然有点牵强了。我们不是说她一定知情，但是这个可以查一查，到底她知不知情？是。可是像法医，像这种案子的发生哦，好像在台湾的这个治安史上面，好像您也有遇过，是不是？哦，以前我遇过一个是吸食毒品的，嗯，也是吸，他是跟一个女的结女孩子，你，一个女的离婚以后带了一个小孩来跟他同居，但是他不小心，就是那个小孩子很烦嘛，吼，一岁多嘛，就比较尖，比较会吵，不小心把他打死了，是，打死以后他自己也是一个水泥工，他想说啊，最简单，他去买那个油漆桶哦，大概45公分。那个深度大概60公分左右，就把这个婴儿也不是婴儿，小孩子的哈，一岁多嘛，就把它丢到那个桶子里面，以后灌那个水泥上去，灌了以后就放着。经过了不到三个月，哎，这个半年，他那个他跟他在一起的那个女孩子又怀孕又生了一个小孩，嗯，生了小孩以后，这个小孩也是很吵，啊，他因为吸毒就很精神很恍惚。不小心又把这个小孩子打死啊！杀了第二个了，哇，这个又要给他烘制很困难，他就把他抱起来，就把他丢到那个他们后面有一个孤井，一锅井啊，这没水耶，嗯，我要等了，等了经过才几礼拜，哦，味道就来了，隔壁的邻居就说，哇，你到哪臭干呢？去看，结果他就不让他看，啊，后来经济没有办法，真的太臭了，就找警察来，警察一看，哎，
下去一看，啊，怎么下面一个婴儿尸体？嗯，好，然后警察就说到底是怎么回事？他就说啊，他不小心把他打死，不知道怎么办，他就把他丢到里面去。结果那个警察一看，哎，有来查过户口，你不是还有一个更大的小孩吗？啊，那个小孩在哪里？啊，他还说，哦，对了，还有一个，我才半年前就把他杀了。不小心把虐待死掉了，所以他自己招了，说他把他的大儿子给杀了。结果我们他们去看那个水泥的时候，嗯，对啊，那完全没有味道哎，完全没有味道，整个都好好的哦，那个像那个桶子还好，只是里面对里面就是一个水泥块。他们把他，因为他承认，所以不得已去找看，到底是真的嘛？敲了这里面一个小孩啊，那然后那个太太，就是他那个同居的女孩子，竟然说，哦，这个事情我不知道。啊！警察说奇怪呢，啊，你小孩不失踪，你还不知道？是，他说我不知道，他怎么失踪我不知道。嗯，结果原来他说谎，因为从旁边把那个水泥块打开的时候，里面居然有那个女孩子的染色的头发卡在那个水泥里面。所以也就是说，妈妈的头发也卡在里面。小孩的时候，这个女孩子是在场的。是。所以也就是说，那时候等于两个人是共谋把这小孩给这样子埋进去了。是，没错，没错，对对对，等于一根头发就变成了一个重要的证据了。嗯，是是是。哎，不过像法医啊，像人这样子被埋到水泥里面的话，照理说是一个完全密闭的空间，他在照理说这样的状况之下，那人还会腐烂吗？应该比较不会，就好像我们在真空包装的时候的食物比较不容易腐败一样。嗯。那所以也就是说，人这样子情形之下的时候，如果说没有一些蛛丝马迹露出来的话，可能就变成这种案子，搞不好人这样子失踪就永远不可能破得了案子喽。对，很困难。嗯，所以日本很多黑道在杀了你以后，就是把用水泥把它烘湿，那直接就丢到海里去，这是永远找不到的。所以日本居然有这么这样子风湿来丢，直接丢抛海抛的这样的状况了。有。可是法医啊，像您处理过这么多的案子啊，有没有过这种水泥风湿，结果是封得很失败，而造成他这个被漏了线，被人家直接给逮到的？哦，这个我倒是没有遇见过呢。谢谢高大成法医您的这个解析，让我们这个更了解这案子的状况。谢谢，好，谢谢，谢谢您，谢谢，谢谢。谢谢高大成法医的这样的分析，我们才能够了解这案情当中的一些破绽跟一些蛛丝马迹。但是说到蛛丝马迹啊，哎，有一个有钱人他失踪之后呢，人不见了，突然之间蒸发了，但要从蛛丝马迹找到他究竟如何失踪，神秘悬疑的案子啊。立刚，2008年其实曾经有一位铁砂大亨叫张子能，就是现在照片中这一位，他退伍前还是官拜陆军中校，他的这个体型也都很好啊。可是呢，当时他却被人用水泥封尸于铁桶，惨遭人杀害。但是呢，这个案子本来其实是破不了的，因为几乎没有线索。但奇怪的是，警方回忆那时候张子能似乎在天之灵，不断的提供线索给他的亲人、给他的妈妈、儿子，甚至给侦办的专案小组。好，这个事情是发生在2008年4月，当时呢，张子能他在菲律宾已经是铁砂大亨了哦。后来有一次他回国，但回国之后没多久，这个人间蒸发。那时候啊，他的儿子都觉得说，爸爸有没有可能被人家绑了，而且甚至可能已经遭遇不测。可是绑的话，照理说会有这个打电话来要勒索才对啊。对，都有可能，对不对？他爸手机也不翼而飞。其实他儿子是觉得大概是这个诸多不妙了啊。可是呢，一直找不到消息，找不到人，也没有消息，警察也只能列为失踪人口来找，对不对？但就在这个死者失踪的第七天。他妈妈竟然看到儿子回来了，张子能回家了。妈妈居然看到儿子了。对，他妈妈80多岁，他跟警察讲，警察打铃了，我过来，我叫回来啊。站在你的门口，他们家的大门口。同期的时候回到家门口了。你算对，失踪后的期间刚好就是死者的头七啊。他妈妈说，我在半梦半醒间看到子能啊站在门口，而且他说他觉得很恐怖的是，子能当时一句话都不讲，可是却又很想讲话，那个嘴巴好像感觉被人家封住了，不能讲。他说我儿子可能是遭遇不测，但是警察生要见人死要见尸，你不能说你梦到遭遇不测我就说他死了啊，对不对？但是警察后来也遇到诡异的事。一个月之后呢，当警察正查无消息，你看那个画面上是不是有手机？因为张子能的手机开机了，
难道他在冥界开机的吗？其实警察那时候一遇到开机之后，他就觉得这一定是死者冥冥中给的一个线索与力量。果然，他们从手机的定位，警察在一个大月当中哦，都一直在定他的手机，就找到了持有的手机的人就不是张子能，是一个姓孙的，所以他的手机在别人的手里面，在姓孙的身上。姓孙的人说没有啊，这个捡到的啊，朋友啊。后来终于熬不过去，跟警察讲，狼就是挖台，好，那你现在找到凶手了啊，那原因等一下解释，但先一定要先去找尸体吧。当然啦，人对他杀手要尸体在哪里呢？难找了。你知道那时候侦办的警方台北南下要去屏东，因为他讲其实是在屏东林边的枪园的大水沟里头，就那时候刚好凤凰台风来啊，就警察去啊，就连孙姓嫌犯自己都忘了方位，确切方位在哪。结果大雨滂沱，他们车子开，那水位一暴涨，那人可能就被冲走了。对呀，而且你根本可能开不到目的地，对不对？弃尸地点，对不对？结果又奇怪的事发生，各个警察回忆，当时他们专案小组的车，甚至他们还找了很多的潜水人员，到时候因为可能如果要去捞的话要潜水，说开到林边枪园那附近的时候，他们本来找不到路，可是呢，当他们决定要往北、往右、往东、往西、往南，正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他说：“好，我们就先往东试试看。”哎，一往东，哎，对对对对，水淹起来啊，不能过去，那就往西，水也突然就淹起来，仿佛挡住他们去路哦。这时候队长讲说：“那我就只能往北啦，对不起，往直直走啦，就往南下啦，就南下的路就是对的。”他说那个时候死者就一直在指引他们的路，方向盘甚至有时候他们不知道怎么走的时候，方向盘还会往那个地方去。好，到了那个南二高的尽头的时候，旁边出现了一个石板的小桥。这时候孙姓嫌犯突然像中邪一样大叫：“就这样了。”就这样，孙姓嫌犯自己突然大叫，他也是一股冥冥的力量，他就指着说：“我想起来了，兄弟，就是家。”好，让警察大队人马下去。那滂沱大雨加上水那么深，怎么办？有警察有带磁铁跟潜水人去，可是那磁铁在那边怎么捞啊？捞不到，怎么磁铁吸什么铁都没有。结果这时候警察说：“有一个人怎么还没来？”张子能的儿子，他的至亲啊。好，结果张子能儿子果然赶到，一赶到，怪了。滂沱大雨不下了，突然光明见日耶，立刚天气晴了，连警察都值得称奇。就警察这时候就说啊，太好，趁这个时候，就警察才觉得刚好的时候，潜水人员说：“对丢，他丢啊！”所以找到了，找到了。那么大的水居然没被冲走，台风来了居然没被冲走，有就短暂的那几秒又被冲走了。这时候队长就讲，就跟他儿子讲：“来，你赶快拿香祭拜你爸。”他就马上，儿子就马上拿香，然后跪下去哭喊：“爸，你给等来啊！”结果这时候一讲完，说也奇怪，潜水人员不是在下面像瞎子摸象一样吗？对丢，咔，够咔丢啊！好，这时候要赶快趁这个时候，既然找到，就不能再让他冲走了嘛，赶快捞。结果呢，那所有人捞不起来，十二个壮丁怎么都捞不起来、啊。有那么重吗？为什么会捞不起来呢？很重，很奇怪，重的要命。难道他还是不愿意现身？死者还是不愿意现身吗？结果后来啊，这时候他儿子这时候又讲说：“爸爸，我们是来帮你的，你就回来，你就出现吧。”这时候天气突然又变晴，拉上来了。你现在看到就是当时拉上来的画面。可是现在正在锯，你有没有注意到？对，警察那时候回忆啊，他说拿电钻在钻的时候，这个腿桶120公斤重，一钻里面的黑水全部跑出来，都是恶臭。为什么？你刚刚知道吗？因为张子能他被铁桶水泥封尸之后，所有的遗体全部都烂成一块块的尸块。好，这时候孙贤突然讲话了，他说：“其实我根本不是祖贤。”你知道立刚这祖贤是谁吗？是谁？祖贤是张子能当时在菲律宾铁砂的股东，他们怀疑张子能可能私吞了他们的获利，所以就找那个姓孙的，假装是富商，说要投资他，跟他见面，一见面就把他勒毙，然后就弃尸在刚刚那个地方，包括水泥铁桶封尸。这时候孙贤突然讲一句话：“警察大人，你到底是怎么找到我的？”他说：“因为你的手机开机，你那个手机一开机，那是张子能的手机，我们定位在一分钟之内就找到你。”你知道孙姓嫌犯怎么会去开机，怎么会去用这个张子能的手机呢？而且你想了一个多月嘞，手机居然还有电。因为他说他当时似乎也是整个人就像中邪般，他觉得一个月之后应该警察不会追了，风头已经过了，突然有一股冥冥的力量，他觉得想要拿这个手机开机去跟祖先联络，他就是这样落网的。看
看着我们最近的台湾好像真的是不太平静，可是呢，看着昨天的新闻，你就可以注意到李敖大师他离开人世了。可是李敖大师的感情世界啊，真的是让人觉得扑朔迷离哟。是啊，1979年李敖大师跟胡因梦结婚，那这一段婚姻当时被大家形容是最美的脸蛋跟最聪明的脑袋的结合。为什么呢？当年只有26岁的胡因梦，出生自辅大德文系，他在电影圈露脸的时候，当时就有一个封号是台湾第一美人。胡因梦的美就像在仕女图走下凡间的古典美人。胡因梦26岁那年认识了44岁的李敖，李敖见到胡因梦惊为天人，果然是一个仕女图里的古典美人，就疯狂的追胡因梦。追到胡因梦的时候呢，李敖大哥当时有一个女朋友叫刘慧云，快人快语的李敖立刻赶快解决这个感情纠葛，他就打电话给他当时的女朋友刘慧云说，说什么？我跟你说，我对你是100%，可是现在出现了一个1000%，那你就避一下吧。哎呀，李大师的意思是说，我爱你就是100分，可是现在出现一个1000分的。当时有一个说法是，李敖还给了他的前女友210万的分手费，但是也不可考了。但是可以看出来，李敖对他的感情对象呢，其实都很温暖的啊，两个人就结婚了。但怎么会只有100多天就分开了呢？不是那1000分之1000吗？才100多天就离开分开了。你知道吗？张爱玲曾经说过，爱情经得起风雨，经不起平凡呐。才子跟家人花前月下谈恋爱是很美的事，但是生活在一起，你意思说碰到了柴米油盐饭这些东西，就是不愉快的事了。为什么呢？第一，古典美人在家里没有穿鞋子，打赤脚，光着脚丫子，李敖就受不了。你怎么不穿鞋的呀？哎呀，李敖大师，美女也是有在家庭生活的一面，是不是？那当中有一天，好，胡因梦呢在上大号，美女也要上大号了吧？李刚，是吗？当然，人是吃五谷杂粮的嘛。我们李敖大师呢，不知道他老婆在这个上大号，他就推了门，他可能也想进去上大号。这一推开门一看，怎么了？哎呀，古典美人怎么在马桶上涨紫了脸呐、整个脸都紫红色的，因为胡因梦便秘，李敖大师啊，美女也会便秘嘛，是不是？美女也是跟大家一样，可是李敖大师受不了啊、不行不行、这样也不行，这样的婚姻我不要了。李敖大师他不能容忍。对，有一个说法就是说，这115天的婚姻竟然是因为胡大美女便秘就结束了耶。怎么会这样？没有关系，他们各自有不同的感情的对象。而且呢，李敖大师对美女的看法很异于常人哦。他觉得胡因梦很美，他觉得谁才是他心目中的女神呢？立光，你觉得是谁呢？谁？跌破你的眼镜，是这个人，是莫文蔚。李敖大师非常喜欢莫文蔚，可是莫文蔚的型跟胡因梦截然不同而且李敖喜欢莫文蔚的原因只有四个字，哪四个字？因为莫文蔚放浪形骸。所以因为莫文蔚，我们知道他过去呢是在英国读书，那成为女歌手之后呢，每一次的宣传其实都很火辣，对，身材也的确很性感，所以你看他这一张半裸的海报呢，李敖大师就把它放在自己的家里，好喜欢莫文蔚。而且莫文蔚过去在李敖大师在开新节目的时候，他就去站台，莫文蔚只要开演唱会的时候呢，李敖大师就来站台了。说到李敖大师的情史，我就要讲一件事情了。立刚知道吗？过去我小时候呢，很喜欢听一首民歌，这个民歌叫《忘了我是谁》，是王海玲唱的。那个时候呢，大家就知道《忘了我是谁》谁做的词呢？是李敖。那个时候有一个说法是说，李敖大师会做《忘了我是谁》，是因为他喜欢胡因梦，为了追求胡因梦，就写了这首情歌的词，因为这个词很美啊，是不是？但是之后我碰到了李敖，在节目上我就问他，我说：“李大哥，有人说《忘了我是谁》是你送给胡因梦的。”他大笑，他说：“我是这样的人吗？我不会写这种东西送给女生的。那你写这个词送给谁？我送给监狱管理员的。”妙了吧？怎么会这样讲？李敖呢？过去曾经在坐牢的时候，可是这么浪漫的词怎么会是送给监狱管理员？因为生活无聊嘛，关在监狱里啊，他每天都很想要看报纸，那他没有办法看报纸，所以这个监狱管理员呢，我们就说是狱卒好了，跟李敖之间呢也有不错的交情，李敖就跟他讲说：“
不好意思啊，那个报纸能不能借我看啊，我每天都需要看报纸啊。监狱管理员说，好，报纸给你看，你写个什么送我好吗？因为这个监狱管理员知道我们李敖大是很会写书啊，文笔也不错。李敖就在这个监狱的墙壁上哦，牢房墙壁上写下了忘了我是谁。而且立刚你知道吗，很多年之后我听到这个故事觉得超不浪漫，那我就跟李敖说，能不能哈，你跟我一起合唱《忘了我是谁》？那他怎么说？大师说好啊，所以我们两个就在节目上手牵手就唱了。不看你的眼，不看你的美，看了心里都是你，忘了我是谁。结果呢，天不怕地不怕，李敖吓坏了。嗯，他说为什么？你声音真难听哎，感觉是来自地狱，我吓到他了啦。没想到他做的歌呢，那么多年他居然回答你是讲这样的话，因为我的声音太难听了。不会啊，其实李敖的快意恩仇呢是大家都知道了。2005年他到北大去演讲的时候，哇，发出惊人之语，他说共产党哦迟早会终结。在北大哎，你在北大演讲，你讲这样的一个内容，但是2005年那这样子中国大陆应该要封杀他才对啦。是啊，并没有啊。其实这几年呢，大陆有很多的节目都会邀请李敖。那后来他出了书，回到台湾的时候，我又碰到他了。立刚，来看一下这张照片。这个照片呢，这旁边是我啦。我跟李敖大师一起去上一个节目。可是你上个节目，我看他手上这个什么东西啊？哎，李敖大哥非常兴奋，说：“我跟你说，这是个邮票，这是用我的肖像做的邮票。上面竟然是……”我就说：“哎。”有学问了，对不对？可是我就说，哎，李敖大哥，其实，在台湾也有这种名人邮票，对不对？他说不要弄错了，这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邮票。你说是大陆的邮票，不是中华民国的邮票。你看这里有五星旗，大陆的邮票居然把李敖坐在邮票上面。对，而且李敖非常高兴，他说：“你看看，你看看，这是我的邮票，而且买不到。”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大师的一生当中，好不好？有这么多的传奇的事情，可是说实在话，人的一生当中，你要怎么过，要过得精彩，那这一生中才值得啊！休息一下，来告诉你。说到北极这个地方啊，你一定会想到说，你一生当中希望荣幸能够到达北极去看个极光。但是呢，到了那个地方，你会注意到有些人天天可以在那看极光，他天天过得很悠哉。但是呢，你千万不要逃离那边哦，因为你出去，你只有死路一条。是立刚，其实你看到这个画面，你会觉得非常讶异，因为那看起来完全像是一个度假小屋一样，其实那好像人间仙境一样，你知道吗？没想到在北极那边是一个人间仙境。你看，住在这样的一个地方，然后你每天呢，就是你高兴去上学去上学，你要去购物去购物，你要去哪里玩什么做什么事情都可以。你只要呢，里面好漂亮，是，有没有看到？你只要每天晚上9点半以前回来，然后睡到第二天早上6点就可以了。啊，这么先幸福哦！你知道这是什么？这是个监狱。不可能啦！对啊，这个听起来那么漂亮的监狱、啊，我以前住的宿舍管理都比这严多了。对啊，结果这个不要说宿舍也没有比这里这么豪华、啊。当然怎么可能呢、啊？我们的宿舍都那种上下铺那种叠的，大家挤个要死、啊。结果呢，那这么漂亮的地方居然是监狱，这是在格陵兰哦。因为格陵兰这个地方呢，他们就是用这种方式，就是让你自己管束你自己，而且他更不怕你逃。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可是人要自由，为什么不逃？我跟你没有管我，我晚上九点我不回来，我就逃啦。是立刚，你要逃，你要逃到哪里去？旁边全部都是冰山啊，这些东西你往哪逃？所以你说我逃出去连吃的都没有。对啊，你除非你打算自己饿死在山里头，不然的话你根本没有地方可以去，所以他也不怕你逃，然后就让你自己管理自己。然后呢，因为那个岛上人又很少，你知道，所以谁是罪犯，谁是一般普通人，大家都知道。但是跟这边相比哦，北极现在其实还不太平静哦。北极不平静，是怎么说呢？最近呢，美国跟英国呢，总共出动3艘核动力潜艇，然后在这边做一个每2年一次的一个演习。而且他们为什么跑到北冰洋去了呢？是因为这个直接杀到俄罗斯的后院来了。然后更奇怪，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画面？冰为什么破了出一条线？因为这个潜艇就直接把这个冰层撞破、撞开来，然后就整个把它烦躁浮上来哦。那这个冰层厚达2公尺左右，所以2公尺厚的冰层，我潜水艇的目的就是为了要破冰而已。对，我就把它撞破。而且大家看到这艘潜艇之后就更讶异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这艘叫 Hartford 哈，它在9年前，2009年的时候，它才正
跟登陆舰相撞，就把它整个帆罩撞歪了。当时撞到那个帆罩都快掉下来了啊，这么严重啊？是，那大家就想说，哎，这一艘已经受过伤了，人家当年还笑它是歪头潜艇的，你现在怎么还用这一艘来做这个实验？你不怕出问题吗？我跟你讲，立刚，这就是美国人要证明自己实力，我从哪里跌倒就要从哪里爬起来。就说这歪头潜艇拿来撞，从不会再歪了。对，而且你看，我现在证实了，我花了2年多的时间去修它，果然是修好了。头都歪掉，对，当时那真的是惨不忍睹。潜水艇在下沉的话，这存着就真的永远沉下去。所以呢，他们就证实说我 Hartford 号重新恢复战力了，而且两公尺厚的冰层都难不倒我，那一样可以把它撞破。那但是呢，你以为只有美国跟英国会在那边示威吗？会在那边呛虾吗？那不就俄罗斯啦？俄罗斯照样来，最近他家后院啊。是我跟你讲，最近呢，你到我家后院玩，对不对？那我就到你家门口来玩。你到哪里玩？我跟你讲，他跑到美国东部这个地方。美国东岸，对，美国东岸呢？美国东岸是华盛顿所在，是他们最重心的地方啊。是啊，可是呢，他们就故意公布一段讯息，就是说，我们这一艘潜艇呢，我们最近才刚刚跑到美国东岸，就在你的军事基地的门口这个地方。你说，我晃了一圈，普丁跑到这个川普家门口去踢门踏步了吗？而且你根本美国人就没有发现我。你看，他说我们是阿库拉级的这个潜艇，居然没发现，你完全找不到我们。你美国人，你看也不过如此而已。那实际上阿库拉级的潜艇根本不需要这么接近，为什么？因为它上面随时配备有巡航导弹，可以射2400公里远。其实它走在2400公里外，如果它真的要攻击美国，它都已经可以发射攻击。可是问题，我接近到你家门口，你都不知道，就表示我潜水艇非常厉害，就表示我比你更厉害。你美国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而且在人家的军港门口，我随时想要攻击你，拿我一点辙都没有。这就是他们这次俄罗斯想要强调的这个地方哦。那但是呢，我跟你讲，其实美俄之间哦，早在古巴危机的时候，其实就已经针锋相对，那次还差点闹出了核子世界大战。哎呦，那如果真的发生，那不是第三次世界大战？我跟你讲，当时呢，俄罗斯就那个前苏联呢，就派了4艘潜艇，然后到那个地方去，就是想要去声援古巴。就美军当时早在外面已经布下天罗地网，一发现你苏联潜艇来，我就赶快就把你毒死，然后就让你逃不掉。然后结果一开始呢，他们有一招叫 B-59 的这个潜舰呢，他就开始呢在坐底，就紧急下潜，怕被发现嘛。那结果呢，他在下面一待就待了一个礼拜。潜水艇在底下待一个礼拜，然后没有办法浮上来，所以舱内那个温度一直非常高，然后所有的士兵每天你也不能换气啊，你也不能上去啊，然后所有士兵每天只能喝一杯水而已，其他都没有任何补充。那就在那边双方坚持在熬的时候，美军这时候想说你到底在下面干什么，就拿手榴弹往下 K 啊，你知道就是这样咚咚咚咚咚炸。可是苏联不知道那是手榴弹，他以为是深水炸弹，对，他想是深水炸弹，他想是不是外面已经打得天翻地覆了，因为他在下面一个礼拜，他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因为可是那个水的震波会传到那潜艇上，结果呢，那艘潜艇的舰长呢就说，算了，我们干脆直接发动核子武器，你要带核子武器，他们直接要发射武器，对，我们就跟你美国人拼了。可是莫斯科那边并没有下达指令啊。可是这个时候还好，幸亏这个 B-59号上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整个舰队的指挥官也在这艘潜艇上。结果他说不能，我们不能这样做，我们现在要立刻把潜艇上浮跟美国人投降。然后所有的军官全部都反对。什么？跟美国人投降？是，他说这个我们不能够担这个责任，因为发起核子大战的话，我相信没有人愿意看到人类会这样就灭亡了。所以后来他力排众议浮上去之后，才化解了这场危机。如果当时那个俄罗斯那个苏联的潜舰直接把核鱼雷送出去的话，哇，那完蛋了，那世界大战就爆发了，是，人类恐怕早就已经不存在了。那但是问题是，现在世界大战恐怕又要爆发了。真的吗？假的？因为现在在叙利亚之前呢，美军就是叙利亚的政府军呢，有协同一些部队来跟美军开战，结果美军就立刻还击，对，还击之后炸死了很多人。但是我们现在突然发现，那里头人居然有一两百人是俄罗斯人啊！所以也就是说，美国人把俄兵、俄国兵哥给炸死了。因为当时很多俄罗斯的雇佣军正混在叙利亚的部队头，所以这到底是不是美俄之间大战的先河？因为美军现在非常担心俄罗斯死了这么多人，他们一定会想要报复。那普丁到底会选择用什么手段报复呢？会不会引发世界大战？现在大家都担心得很。我们看着这全世界，你可以看到叙利亚这个火药库看来真的是一触即发了。可是呢，现在的这时候你也可以注意到俄罗斯自己本身有没有动静？你可以注意哦，普丁现在可就连任了，而且得票率高达76%。在这个时候，普丁有5个秘密计划。
划要开始进行了，但这五个秘密计划是否包含了开战在内呢？事实上，这一次啊，普京能够拿到这么高的选票，很多人讲说，哦，阿姨金价起家里还，因为他居然创下俄罗斯啊民选总统里面啊，哇，得票最高的。最高。但问题是呢，我告诉你 ，A、B、C、D 这五个绝密计划，居然就被人家披露出来讲说，我告诉你，这就是他能够胜选的关键呢。你说这 A、B、C、D、E 是重要关键？那个习近平啊，那时候那个讲说要透过修宪的时候，人家问普京，普京啊，就说我不会干这种事情，我怎么可能会用这个方式延长任期？但你现在画面上面看一下。这个是他们这个中选会所公布的这个影像啊，你有没有看到？哎，这个红圈圈圈起来，怎么拿了一大叠的东西？你以为他要统计名册，对不对？当然不是，我告诉你，现在挡住了这些人之后呢，事实上他把那一大叠东西就丢到票柜里面去了。哎，可是那些票是还没有领的票，哎，这就厉害了，你知道吗？怎么就这样丢进票柜了？那另外还有一个 B 啊，哎，这个 B 啊，其实在英文里面有一胸部的这个意思。哎，很多人就发现到，那这样就听起来有点这个怪，对不对？怪怪的。其实我跟你讲，这个 B 不是指的是那个。普丁的胸部，你知道他很喜欢肉 muscle 是没有错，是啊。但问题是我告诉你，他也觉得说，哎，我的男性选票很重要。那我一天到晚肉我的 muscle， 没有人要理我，所以他都找了这些辣模，干嘛你知道吗？拍上空的这些宣传照，然后告诉大家讲说，哎呀，我告诉你，普丁好棒棒，用这个方式呢来吸引这些男性选民的这个目光啊。你用这样方式也可以拉到男性选票。哎，接下来就是 A 这个字母了。A 这个字怎么？因为这个字就叫做暗杀。哎，你还啊？我刚刚讲说这个 C 啊，把这个影片流出来要。小心他的安危。可是暗杀这件事情不是以前这个普丁就在做的吗？因为他们那个反对派的那个领袖有没有涅姆佐夫啊？之前也都是讲说，我跟你讲，普丁就后也还立在吧。他到处是讲说，普丁很有钱，而且普丁20处的这个庄园里面有9处是他在当总统的时候自己盖的。哎，结果你知道他居然就沉尸在桥头上，因为什么被杀？被不明人士给枪杀，所以大家就觉得说，哦，天哪，那普丁到底多有钱？我告诉你，有根据不知名的人士提供的资料，提供了些什么呢？普丁哦，他除了刚刚讲说20处的庄园，包含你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些游艇有没有名车？哎，还有什么名表？再来豪宅？哎，据说啊，他的这个身价。大概有6兆台币左右，哎，还包含你画面上看这些飞机。那看来他的这个身价比英国王室还要多得多嘞。很多人不对啊，普丁不是都住在什么小公寓还是什么？其实不是，他名下的资产很多，所以大家就发现到说，哦，他如果是这样的话，六兆，其实我告诉你，比全世界首富也不过才3兆台币左右，他要多得多了，他要多他一倍。哎，这人真是低调到这种程度，所以大家就觉得很害怕。可是我告诉你，其实要被这害怕的还有另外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当时啊，欧洲的这个龙婆啊，曾经。预言呐，讲说，我告诉你哦，普丁跟这个俄罗斯很有可能统治地球。普丁会统治地球？大家说天哪，怎么可能？龙婆，你这是胡说八道，你怎么可能会这样？可是我们来看看这3张照片，这三张照片有什么样的一个？玄机呢？这3张照片分别在1920年、1941年跟2015年所拍下来。你现在不要看时间，看看这三个人的脸，同一个人啊，同一个人，对不对？对呀、啊，不是，不。不是同，这是在不同时代里面拍的。我刚刚不是已经先跟你强调了吗？1920到2015年，这已经快100年前的事情了。但问题是你告诉我，什么样的基因遗传或者是突变可以让这三个人长得这么像？可是你有没有注意到，三个人的脸型几乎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三个人都还是穿着军服的样子呢。所以很多人讲说，哎，难不成普丁有厉害的招式，还是他其实是一个时光穿梭者，可以在不同的时代里面让龙婆做出这样的一个预言，甚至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呢？所以相对的来讲，我们也发现到了，哎，普丁好像真的有过人之处啊！为什么？你现在画面再看看这一些照片，这些照片当中有什么玄机呢？你可以看得出，我们一样把人给圈起来，但我告诉你，这些人一看就知道他是普丁。对，但问题是，他横跨了不同的时间里面。因为过去呢，哎，大家都知道说普丁曾经在 KGB 任职过，对不对？结果没有想到啊，哎，居然有人发现到说，哎，普丁哦，经常利用他的职务之便啊，接近这些所谓的政要人士。比如说啊，当时1988年雷根访问的时候呢，哎，当时人家帮照相讲到，哎，雷根在后面了，也不是有跟人家那个小孩握手，但是左后方啊，那一个来，刚刚穿的那个 T 恤，我们直接在这边画圈给大家看。你看到这一个人的长相，其实你再看仔细一点，你就会发现到真的是似曾相识，因为他就是普丁啊。照片好像会说话，但是照片凸显的又是什么样一个诡谲的含义呢？休息一下，来告诉你。说到汽
质美女一定会想得非常的优美，但气质美女吃着棉花糖那个画面一定是非常唯美的。你看这个画面很反差，哎，怎么说？你看看这一个正妹主持人啊，结果呢，来开始，我开始好像还没喊完，不会吧？他呲牙咧嘴，他完全不在意形象啊！你看看啦，可是他长得真的蛮漂亮的。你这是干嘛？是比赛啊？对，其实我一开始我还不知道他吃什么，哎，因为那感觉一大串的，擦嘴巴倒擦得很气质，对，可是吃起来怎么会那么的？那个帅哥都很惊讶的说：“你假料啊？哦，对哈，两秒。”结果后来知道棉花糖，好，那你知道两秒就把棉花糖吃掉，你可能觉得毕竟棉花糖软绵绵的，对不对？你刚刚那个画面是不是快转？没有啊，真的是一二数下去哈。那你管西瓜呢？西瓜？西瓜呢？西瓜？你看看那个人，我们现在还在讲话，我们眼神都还没看到他那个人一喊开开他而已，他就止掉。我这个人是不是仓鼠上身？你看看这个人，真的仓鼠上身。仓鼠要塞到嘴巴还要时间，他连塞都不用塞，就不用时间的。是你看看刚刚这两个那个吃西瓜的哦，当然了，人家这个完全男孩子不需要形象了，所以他自然啪。嗯，这都是零点几秒在算的啦，真的好强哎！是啊，那右边那个人也是啊，一脸狐疑说：“哎，小弟哎，啊，完了啊，别假了，立即的假料啊！旁边那个军人一样，军人吃东西一般都算快的啊，因为我们当兵的时候不是都有规定吗？可能三分钟是战斗早啊。结果呢，你看看人家吃西瓜真的超级快的哈、啊。但立刚，你看看这些人吃东西用秒杀来计算，对，但立刚，我们人生能够用秒来计算吗？当然不行啊，不可能嘛，没错。日本竟然用秒来算人生，这是什么奇怪的算法？你人生居然用秒来算了，这是一段影片，大家看一下，原来是个广告。你看看哦，他一秒，你仔细看这个女孩子，她故意从头到尾都是穿红洋装配白衬衫，嗯，但是她每一秒，你有没有发现她都在长大？对，再过一秒，你看看这个感觉是国小六年级喽，再一秒，国中了，嗯，再一秒谈恋爱了，哎呦，这应该是高中了吧？嗯，再一秒呢，哦，男朋友大学喽，嗯，你看这看你有没有让人家觉得蛮感人的，很温馨，就再下一秒结婚了，他到底要表达什么呢？为什么一秒就？一秒再计算，而且那个人呢、啊、都不一样。我们来看看，好，现在结婚生小孩了，一个女儿，哇，刚刚才国中、高中、大学，现在哎，儿女成群了，两个小孩了，哎，嗯，丈夫出现帮忙洗衣服，后面的妈妈已经是妈妈了嘛，人为人妻了，吃冰淇淋，打开化妆台的镜子一看，在镜中看到无数的自己，仿佛自己的人生不断的在蜕变啊，从一个小女孩，好婴儿小女孩，到现在变成妈妈，接下来呢，女儿，她的女儿都长大了，嗯，哦。哎，我看到这边，我还是很想问，这影片到底要表达什么呢？好，来看看他的女儿的女儿，也就是他的孙女、外孙女了，他已经当妈妈了。是，接下来你看看三代同堂，子孙满堂。原来最后机密，原来日本人要表达的是说啊，他总共花这个影片拍了71.8秒，就72秒，因为他们的平均寿命，日本人以前可能只能活30岁出头，现在可以活到71.8岁，他就用71.8秒，每一秒代表一个年，每一个年都找一个人来演。让个寿命的蜕变，也人生看到72秒一次看完。我们看到那72秒的时间，你可以看到人生就这么快的过去了。你有没有想过，你的人生一生当中要怎么过呢？休息一下，来告诉你。一颗陨石掉到了地球表面上，你只觉得那是外太空飘进来的一个东西，但是在科学家眼中看着那颗陨石，他发现居然是个宝，那个里面居然有那超过人类的超导体的技术存在于其中，那个东西里面还有什么样的玄机呢？是立刚，有的时候研究很久以前的东西，可能会发现意想不到的秘密。这是一颗1966年我们在澳洲发现的一个陨石哦，那可是呢，最近科学家重新把它拿出来研究之后，哎，发觉不太对劲，不就是一颗石头吗？石头里头还有什么了不起的东西？而且还1966年就掉到地球上的，结果呢，我们在这个陨石里头居然发现它里头，看到这里面怎么那么多白白点点呢？因为它里头有超导体，因为它在零电阻的时候都还可以通电，零电阻居然还可以通电，所以呢，它有超导体的特性存在。那我们现在发现，这可能是自然形成的超导体哦，自然界当中形成超导体，因为在这些陨石在当初形成的时候，可能都在一些高温啊、高压、啊、这些特殊的状况下，所以它能够自然形成超导体。那这个就跟我们人类过去的超导体完全不一样，因为以前我们的超导体绝大多数都在实验室中做出来的。当然，因为要高温高压是要在实验室里面才可以出现的。而且人类的超导体有一个致命的缺陷是什么缺陷？什么缺陷？就是它通常都要在极低温里头才能够运作，你温度一高，它就没办法，没办法运作了。所以就变成它很多超导体的东西都只能在实验室里头做，因为一到外面的世界你就没有办法运作。那目前我们发现的这个从陨石上发现的这个超导体呢，它是目前我们已知最高温的状况下可以运作的。哦，这么厉害！但是所谓的最高温也是摄氏零下。
下268.15度啊，268.15啊，对，其实还是非常非常低温哦。那但是问题是，这已经是我们目前已知最高的。那我们现在科学家希望能够发现，是不是有更多从陨石里头发现一些未知的这种合金物质，然后能够形成一些能够在更高温底下运作的超导体？因为呢，你知道现在我们在很多那个技术上面都需要使用它，比如说磁浮列车，比如说一些高通资讯的讯息传递，然后电力传输这些东西，如果我们能够解决这个高温超导体的问题的话，这些技术以后就可以直接实际应用下去了。那也就是说，我们的科技进步速度会变得更快。那但是呢，很遗憾的就是，目前为止我们在陨石里头发现的超导体还是没有超出过去我们已知的材质，它大部分都是铟啊、锡啊、铅啊这些东西的合金去做出来。那如果我们能够发现其他的合金所形成的超导体，那就有可能在比较高温下工作。那你要知道，现在的磁浮列车，因为一般我们人类的电磁铁，它大概只能运作让它时速300公里左右。但如果能够用超导体来当电磁铁的话，你意思说速度可以更快吗？可以到500公里以上哦，所以这个差距就非常非常大。那科学家希望能够早日找到这一些新的超导体材料。那可是呢，现在想这些恐怕，都是想太多了。为什么？因为人类2035年搞不好就要灭亡了。不对啊，这个霍金不是讲2600年吗？因为呢，最近我们发现有一颗本来每6年就会从地球旁边经过这个叫 Bennu 的这颗小行星呢，最近我们发现，因为它在2135年的时候，它可能会经过月球跟地球中间，然后它经过月球跟地球中间的时候，可能会受到月球跟地球的重力影响。可是 Bennu 如果经过了月球跟地球中间这个轨道区的时候，它受到影响，它可能甚至它的轨道就会偏移了，它可能轨道会改变，轨道改变就可能往地球这边飞奔过来。所以就是说重力影响下，它会进入地球了。这一颗其实非常大，它将近500公尺这么大，比帝国大厦都要大。帝国大厦才443的，所以就是它直径500公尺，也就差不多像101那么大的一颗陨石。那如果这一颗陨石砸到地球上来呢？对，它会造成一个5公里宽、400公尺深的大洞。那这样岂不是跟当时恐龙灭绝的时候的感觉一样？所以到时候会造成非常惨重的伤亡。虽然有人认为说它不一定会造成人类灭亡，因为影响的范围可能没那么大，可是至少会造成数千万人以上的死伤啊！是数千万人死伤，这是很恐怖的事情。而且立刚，那还要它砸对位置，要它砸错，比如说它砸到黄石公园，那就完蛋了，连锁效应出来了，复合式灾难就出现了。是，所以呢，现在目前没有人知道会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现在 NASA 就是有一个计划，就是拿一个超级大巨锤，也就是一个 hammer， 然后直接呢，这个8吨重左右的一个这个太空船呢，要做什么？直接飞向这个本怒，在你还没有来之前，我先把你砸碎。朝着本怒飞过去撞它吗？对，但是问题是呢，第一个，你光打造这一颗卫星呢，这一颗太空船呢，大概就要7.4年啊，7.4年这么长时间。而且呢，老蒋，你真的这样砸过去之后，它那个碎片会往哪飞？其实没有人会知道。所以搞不好你这样一弄，搞不好更惨，所以直接往地球砸过来。那这样子可能更多的碎石会撞进地球。所以其实有很多科学家认为这个计划本身并不是很切实际的，他认为恐怕到最后反而把事情弄得更糟哦。那但是呢，我跟你讲，其实这些都还不用太担心，因为更值得我们担心的就是最近我们发现哦，我们前一阵子不是说太阳风最近有变强烈的现象吗？3月20号。那可是地球这时候磁场正在减弱，而且呢，我们发觉这个减弱恐怕已经持续上千年了。什么？就越来越持续往下减弱。是。那对于我们的地球的保护就越来越少了。所以呢，我们就在找说地磁这个一直消减的原因到底是什么？那最近呢，我们发现一个叫做南大西洋奇异点这个地方，也就是呢，从南大西洋的智利一直到那个一直延伸到南非的非洲的那个新巴威这个地方，这中间磁力会异常的减弱，这非常非常奇怪。而且我们最近从非洲一个很神秘的古材料找到了它的证据，你知道吗？这是1000年前的时候，班图人啊，他们每次遇到这种旱灾啊什么东西，他们要祈雨干嘛的时候，他们就会用一些粘土啊，把它做成屋子的样子啊，或者把它做成陶器的样子，然后把它拿来烧，然后去跟神祷告，那希望风调雨顺。那结果呢？那不就是个仪式吗？是，就是一个仪式。可是你知道吗？这些粘土烧了之后呢？它就会把地球当时的磁场的状况保存下来啊！粘土里面居然可以保存磁场，因为你把它烧成粘土之后呢，它就固定在那边，它那个材质就不容易产生变化，对，就一直保存在那里。结果我们现在去研究1000年前班图人在烧了这些粘土以后，我们赫然发现什么？我跟你讲，从那个西元400到450年，然后700到750年，然后1225到1550年间，磁场都有大幅削弱的现象。那现在这一块还是一个特别削弱的现象哦。那我们现在认为说，这可能跟地壳下面大概2900公里处，刚好是地核跟地幔
那个交接处的地方，可能有一个怪异的东西存在在那个地方，所以不断的影响这边的磁场。那如果我们能够找到这个点，才能够解开地球磁力减弱的危机。那如果不能够早点解开这个危机的话，其实未来人类的所有的科技的产物都可能会受到太阳风的影响，到最后全部灰飞烟灭。可是看着太阳风暴，可以注意到，在今年的太阳风暴的量来说是偏大的，而且现在的这个时候呢，风暴正在朝着整个地球而来。但是3月20号春分之时，我们的地磁的磁力线好像又要减弱了。可是说到地球啊，哎 ，Google 现在可是看着整个地球，但 Google 上面看着看着，你看到南极那个地方，却发现一个巨大的一个红的区块在那里。那个区块是什么？难不成是通往地心之路呢？而且那个区块还是一个红色的 X， 或者我们说一个红色的叉叉。谁会在地球上做记号？你就是特别画出来的。对，这感觉上一看就觉得是特别画上去的嘛。对啊，你看，把它放大看一下就可以知道。是啊，你有没有注意到？你看这个怎么可能是天然的呢？对啊，问题是网友就是说他把这个 Google Earth 打开就看到这个图，哎，真的出现这样的东西，对，这个看起来很奇怪，而且更有趣的是，可是这样的又代表了什么含义？对，不知道是什么含义，但是科学家就有一些网友他就想说，哎，那他有没有可能不是单纯一个叉叉，而是一个指标呢？他可能是你顺着他的这个 X 的方向往上指，会发现指到哪里去了呢？南极的一个洞，哎。所以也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个指标，而指的是一个洞，那个洞里面是什么东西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它是告诉我们地球要，你要探究地球的核心必须要从这儿进去吗？那或者是说这是什么时候标上去，结果不小心被我们网友发现了呢？这一整个都是很奇怪。那当然啦，很多人看到这边就会觉得说，啊，拜托，我这一看就知道是假的嘛，对不对？对啊，可是你注意啊，就这个洞啊，对，好像他就还直接指出那个洞啦。是啊，那这个一看都很奇怪。那当然这个 Google Earth 的话，它当然也不是说让大家可以随便上去编修啊，不可能。所以其实这个图看起来也很怪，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图可能有其含义的存在。对，没有错，就是有蹊跷。那当然也有人说啦，哎呀，你怎么恶搞的？谁会知道呢？好，问题是我们话再说回来哦。那你说如果有人在 Google Earth 上面，我可以恶搞个标记上去，那有没有可能恶搞的另外一种方法是把它盖掉呢？盖掉。我们以前如果有看过盖掉什么东西呢？我们以前如果有看过航照图就知道，对不对？有时候你查航线要去买个航照图，哎，啊，航照图买来这里挖掉，那里挖掉，那里挖掉，挖掉那几个地方都是极机密的地方，不给你看啊。没有错。那有没有可能 Google Earth 也来搞这一套？ Google Earth。对，所以科学又有网友他又发现了，那这个其实什么地方呢？对，他就觉得说这看起来很怪，他在 Google Earth 上面就看到有一块方形，一看就很不自然，所以应该是被别人。不知道用什么方法叠图把它盖掉了。好，那大家就会开始很好奇，为什么会盖掉呢？那当然可能像我跟立刚，我们以前有去看过航照图，所以我们会知道它就会挖洞挖洞，对不对？所以就有人开始想，哎，有没有可能是谁告诉你现在民主国家现在美国都不搞这一套，搞不好他照样搞这一套。那问题就来了，那你要把它盖住，你这个欲盖弥彰嘛，那你老实说你想要盖什么东西？对啊，越盖大家越好奇。对啊，所以就有人说会不会是那边有神秘的科考站，哎，不给我们这些凡夫俗子知道呢？就是说在南极这个地方有些地方不能给人家看到的吗？是不是这样？反正白白的一片嘛，你看放这么大我们看起来很明显吧，你有没有看到？刚刚你不仔细看还觉得说啊，大九安的北向小闹先让我杀回，结果你仔细看之后发现，哎，真的耶，那一块方方的还真怪。好，所以第一个猜科考站，第二个的话我觉得这个猜的有一点恐怖，它可能有巨大的飞碟在这里坠毁，或者是有外星的文明在这边插旗，所以你说可能降落在这个地方，不给我们看，干脆把它盖起来，因为我盖起来我不让世人知道。对，没有错。那另外一个说法其实我觉得更有趣，就直接说，哎呀， Google 偶尔有会有人恶搞啦，所以这可能是被人家恶搞的。你说植入病毒植入木马这些东西，不知道用什么方法，但是你也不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那谁会去恶搞这个事情呢？不过这个南极啊，我们现在看到当然就是冰块盖住嘛，哎，可是现在有很多的一些新科技可以让我们知道这个冰层下面有什么东西，冰层底下的东西。对，就我们想要他们去研究之后发现，哇，天哪，冰层下面竟然也是山峦起伏连绵不绝。他们竟然看到了在南极冰层下方哦，发现真那个规模感觉上就像阿尔卑斯山一样的山脉，在这个南极的冰层之下，它有那种几千公尺高低落差，大家就会想说，哇，天哪，南极不就是冰起来而已吗？原来在这么久以前，这边的话也是有这么特殊的地形地貌，那会不会有文明在这边发祥呢？哎，那这个就很令人好奇了。哎，结果还不止哦，南极的冰层下面，除了我们现在的这个那个地层复原给大家看，你很难想象冰下面竟然是这样子高低起伏，对不对？对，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还可以再往下看，再往下看，他们竟然发现，在南极的冰层下面有地，再更下去，那不就是海了吗？可是他们竟然说到，在更深处的大概几千公尺的地方，竟然有
神秘的地下湖，哎，所以也就是说，南极这块冰底下居然有个地下湖的存在。对，那这个就很奇怪。那这个地下湖到底是什么意思？你用湖这个词，那它是淡水吗？那表示会流动的水才是湖啊。对，那还是说它是海水呢？但是立刚，你知道吗？他们又讲了一句让人更好奇的话。他说，这个在地下深处的这个水体，竟然与世隔绝1500万年。所以就是说，下面的水它是非常的。他们说没有错。把以前的历史还封在那完整的保存1500万年前、那个时候的地质，那个时候的海水里面的东西包含什么微生物啊、嗯？会不会有一些特殊的微生物还包含在其中？哎、欸，那这个就很有意思啦。那但是又有科学家发现说，哎、欸，其实还不止哦。你说南极的水底它其实有洞，哎、欸，有洞的话类似有像漩涡，有漩涡就会旋转，就会把东西吸下去、欸。对，难不成有人说这个是在南极的这个海底里面很奇怪的这个黑洞吗？那但是大家就很好奇，那你说有漩涡，那这个漩涡到底是把东西吸到地心，甚至有人说它竟然是可以穿梭太空的一种通道。我觉得哇，越讲越玄，南极下面的这个神秘还真多。可是有人说啊，哎，有一些神秘其实没那么神秘哦。为什么？因为你其实，在飞机上或者在地图上看得见。你说这看到一个飞机上面拍的，直径2公里的环。哎、欸，那这个就很奇怪。环对啊，有一个直径2公里的环，来，我们这个有一点颜色差异，大家有没有发现？好像这个区块的，没有错。那大家就会想，哎，天哪、啊，这什么东西啊？怎么会？哎，2公里还蛮大的耶。是。那这个2公里的环是怎么回事？而且科学家在研究的时候又发现哦，在这一边曾经还传过很特殊的声响。结果呢，到最后，李刚，你知道，他科学解释有出来哦，大家听听看，觉得合不合理？他们说啊，那个伴随的声响以及侦测到附近灰尘的量变多，这个是陨石撞下来打出来的。嗯，那或者有人说是爆炸之后散下去的。不过其实讲起来很奇怪，南极的冰层上方或下方，没想到竟然有很多东西啊，是我们都不了解。没想到在南极那个地方呢，有些东西呈现出来，让人不禁感到非常的疑惑。但这还是在大气层以内。可是啊，到了外太空，我们可以注意到最近啊，哎，大家看到上礼拜霍金才刚过世，霍金还曾经提出说不要跟外星人有所接触。可是才讲完这话，霍金过世之后呢，外星人真的有讯号来到地球，地球真的也接收到了。我们现在这时候该怎么办呢？霍金3月14号才刚过世啊，他在生前呢，其实一直鼓励人类啊往外太空寻找可以生存的这个地方，但是同时也警告人类不要这么早就要寻找外星人，然后跟外星人接触。可是没想到这个霍金才离世没多久啊，最近又传出来。似乎人类又在急着找外星人，外星人好像也找到了我们呢。所以就是说外星人可能知道我们的存在了吗？先讲一个现象，有一个叫做帕克斯射电望远镜哦，在最近3月1号、3月9号、3月13号连续这3个时间点哦，他收到了这个非常强、非常这个讯号非常强的这个来自于外太空的快速这个电波爆发。那这个快速电波爆发，据说那个。这个帕克斯射电望远镜的专案科学家，他们是讲说，他们怎么解读？这个是前所未见，这个尤其以前从来没看见，而且他这个1毫秒的这个他所发出的这个释放出的能量，几乎是等于太阳一整天在运作的能量。哇，那这个能量是非常的大哎。而3月9号的时候，那个能量又更强，似乎在透露着是不是哎来自几10亿光年之外的。这样的一个讯号，因为他们发现帕克斯射电望远镜，它捕捉到这个快速电波爆发是来自于几10亿G的这个数十亿G光年之外，是不是外面啊已经有这么强的这个讯号，已经距离这么远，然后又被帕克斯射电望远镜给捕捉到？那你想象这个讯号啊，可是它的能量波非常的大，对不对？居然大到跟太阳一样的大的能量波，所以也难怪当时霍金会一直提醒我们，是不是不要这个做这么快的这个接触啊？可是现在是不是人家已经找上我们了？因为霍金在这个过世之前。前2个礼拜，据说他也提出了一个最后人生当中最后一篇这个论文。这个论文大概是在讲说，他是说宇宙的不是会产生这个大爆炸吗？没错，那宇宙大爆炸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平行时空。那宇宙也不会只有一次大爆炸，出现了很多次的大爆炸，就很多次的平行宇宙时空当中，霍金就是在那个论文里面，他的题目啊虽然非常复杂，可是他竟然发现了一个可以寻找平行宇宙时空的一个数学公式，然后希望人类是不是从这个可以去探索。就好像我们看到这个电影启动原始码里面，当男主角不是在这个遭遇了这个意外的时候呢，他不断的好像是跳入了这个同样的他 repeat， 好像我们在看这个路方引擎空间一样，这个 DVD
DVD 一样，不断的 repeat， 不断重复。他回到原来那个时间，他试图去改变他可能遭遇的一场意外，阻止了一场这个恐怖分子用核弹准备炸掉那个大桥，甚至把整个美国阴谋颠覆他们的一个这个计划，甚至把整个列车都炸翻了。当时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平行时空，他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回到那个地方去。那霍金他就是带领我们去探讨这样的一个有没有可能，我们在这个探讨平行宇宙时空的时候，比如说我们现在立刚你是主播主持人，然后我是这个来宾，那我们在另外一个平行时空，可能你是另外一个科学家，我是一个这个军人，然后去阻止另外一场可能这个发生的一个这个浩劫或者是状况。那霍金就是用这种方式来解决问题。问题是那个是一个数学计算公式，当然还后人去发现更多的把它这个实践，但是大家最关心的是霍金还有一个这个理论计划叫做突破射星。突破射星呢，这是一个霍金当时说希望能够研究一个非常这个迷你微型的这个太空船啊，然后送到这个太空去啊，一方面帮助人类去寻找太空新的生存能够让人类栖息的这个地方。可是你要想想看，因为当时我们在发现说，哎，比邻这个地球最近的一个比邻星啊，有4.2光年。你就算派一个太空船过去，你知道吗？而且要光的速度飞行4.2光年才能到。你的确有概念，你知道吗？当下呢，霍金就决定说，哎，是不是当时他们就想说，用这个比较小型的这个超强的这个雷射光光束，在地球建立一个雷射光光束的这个发射器的这个阵列，然后呢，把这个打造1000个大概只有几厘米这样的一个大小的这个微型的这个太空船，或者这样的一个这个发射体啊，送到了这个外太空，我用那样的能量把它送出去，对，它可以节省时间，大概估计。我刚刚本来讲说12000年，那透过霍金提出来这样的一个理论方式，都大概可以缩短到20年就可以到达那个距离地球4.2光年的比邻星了，是不是就可以这样的一个进行这样的一个计划？但是你要进行计划，你要有这些钱呐，对，你总是要打造这个这些东西，所以经费都非常高昂的。当时呢，俄罗斯的这个富豪亿万富豪叫米尔纳，他竟然跟这个霍金联手，然后投资他1亿多元的这个美金，然后帮助他这个打造这个突破射星的计划，看能不能实践变成真的。但是大家就想说，霍金怎么这么跟俄罗斯人关系这么好、啊？他居然没跟美国人合作啊！对，好。俄罗斯为什么这么青睐这个霍金呢？那霍金其实不止这个一次去过俄罗斯啊，他第一次去俄罗斯的时候是学生时代，第二次去的时候呢，大概就是1973年了。可是当他第二次去俄罗斯去莫斯科造访的时候呢，他已经这个不良于行了，那时候是行动不便，对，他已经开始坐轮椅了，然后甚至手已经这个弯曲，不能再握住这个他的这个钢笔了。那当时陪他去的是第一任这个妻子，陪霍金去莫斯科，而且去了莫斯科呢，行动不便的他很奇怪呢，他竟然能够找到当时在俄罗斯的这些科学家，比如说这个弗拉基米尔布拉金斯基，他是属于俄罗斯方面这个研究黑洞理论的这样的很有名的这个科学家，而且他在甚至在秘密的实验室在打造有关于这个黑洞实验方面的这个机器。然后还有找另外一个科学家叫雅科夫泽列多维奇，雅科夫泽列多维奇呢，他同时是核弹俄罗斯核弹研发的奠基者，那同时也是研发黑洞的一个这个专门的这个权威。那当时他竟然能够找到连一般俄罗斯人都不见得能找得到的地方，这些科学家。可能只有 KGB 可以找得到他，你知道吗？那后来霍金因为想要避开这个 KGB 对他的监控，俄罗斯科学家也安排说，要不然你就一边开研讨会，一边去参观什么克里姆林宫啊、普希金博物馆啊，还有托尔斯泰故居，用这种方式去摆脱 KGB 对霍金整个无时无刻的监控啊。霍金要摆脱俄罗斯的监控，但是俄罗斯会对霍金下出毒手吗？但是我们说要下毒啊，下毒就要讲到砒霜这个东西。砒霜是所有电影里面都会演说，那砒霜有剧毒的，人吃了一定会死，但真的会死吗？有人居然不怕那砒霜的毒味？莫非他不想活啦？奇怪，我们不管是从电影或者从小说里面，大家都知道，小时候或者是讲古时候要把人家毒死，不就是砒霜啊？对啊，就是砒霜嘛，最好取得啦，对不对？对啊，三氧化二砷啊，非常恐怖嘛。啊、而且其实不太有歇后语吗？老寿星吃砒霜就活腻了嘛，对不对？但是没想到有地方竟然。好像是把砒霜当糖果来吃，砒霜怎么可能当糖果吃？很奇怪，对不对？我们看到是在奥地利南部那边，你看哦，各位，这里有一锅糖水，一斤砒霜，一斤的砒霜吃下去必死无疑啊！你这样子弄毒药，还这样大大大的直接这样呈现出来吗？就没想到他们那边很奇怪哦，他们会用特殊的配方做出像糖果一样，而且不会太大颗，就像小豆子一样这种东西耶。而且他们竟然吃了以后，哇，弄完你昂勾恰起耶，看起来好像可是精神还蛮好的。老师，你有没有想过0.2？克的砒霜就可以杀死一头牛哎、所以大家一个糖果大小的早就超过0.2克嘞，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他们其实主要是糖果，然后只有加一点点吗？不是，问题是你一点点，那你常年累积下来，你吃进去的量，那个量也会很恐怖，也是很可观哎。然后大家就会觉得很奇怪，哇，天哪，这怎么会这样子？这是什么特殊的人种？难道我们人开始演化出来，我们这一群人怕砒霜？
而他们却可以从砒霜当中得到好处吗？啊，难不成他们可以以毒攻毒吗？很奇怪，对不对？难道药跟毒之间的关系竟然会这么样的模糊，分不清楚？可是我们还是很好奇，莫非他们真的这个天赋异禀啊，特殊的祖宗筛选出特殊的基因，让他们不怕这种毒害吗？可是我们讲到，其实人类啊，现在是因为交通很发达，所以各个人种啊都有一些往来跟通婚的现象，对不对？那但是过去我们的老祖宗呢，我们之前龙卷风节目也跟大家介绍过，有一个已经灭绝的人种，我们就讲叫尼安德特尼安德塔人，对不对？但是尼安德塔人又有人认为说他其实可没有死绝，还活着吗？散在各地的我们的血脉当中。但是大家知道吗？我们的祖先其实也还蛮喜欢交朋友的，所以他也不是只有让尼安德塔人的血脉混进来而已，现在发现有另外一群古代人类的血脉也混到我们的这个基因当中，那就是丹尼索瓦，我们叫丹尼索瓦人。那丹尼索瓦人的话，他跟这个尼安德塔人又不大一样，他也是另外一支。但是他们说我们曾经相遇，而且大家不要觉得说啊，那这个外国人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哦，没有哦，丹尼索瓦人的基因主要就是在哪边？在我们华人、越南、日本，我们这一些人的亚裔人口里面，对，里面有不少基因，因为他们其实现在证据还不多啦，就是几块骨头，然后他们把那个丹尼索瓦人叫做 Woman X， 发现一个年轻的女生，可是他们竟然还抽到 DNA。另外更大的重点是什么？大家知不知道？我们的话，其实，在大陆比较北方有一个很高原的地方叫西藏，它有特殊的人叫藏人，对不对？对，藏人跟我们比较起来，他们是不是还蛮很适应这个高海拔、一些空气稀薄、温度低的环境？对，大家知道吗？有人认为藏人可能就是跟丹尼索瓦人的亲缘关系很接近哦。所以你一说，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对体质的关系，没有错，他们适应那高原的生活。是啊，所以是不是有人不怕毒？有人不怕冷，不怕这一些低氧的环境，这个可能竟然都跟之前的老祖宗到处交朋友，然后留下一些后代。那但是大家还是很好奇啊，那我们现在呢，难道天择对我们来说都没有影响了吗？其实还是有，有一些天气的改变啊，或者我们是说极端气候啊，对我们人不是有影响吗？是，没错。你看，你知道，我觉得接下来这个消息听得真的蛮奇怪的，因为根据 BBC 他报道，联合国的研究资料竟然说什么这个极端气候对人造成影响，可是这个影响竟然80%会对女生造成影响，人男生受到影响只有20%。为什么？对这个，我觉得听起来很奇怪，哎，怎么会有这样的差异？对啊，这个人就人，怎么还会分男生女生？就灾难来的时候，有事情出现的时候，人男女不都一样会遇到？难道天择会特别有那种会被水淹死的基因，跟不会被淹死的基因？哪有这种事？结果他竟然说，原因竟然是因为很令人感慨，原因是因为母爱，母爱啊哦，因为男生。我觉得听了也很难过，我也是男生，他说男生遇到问题就会狂奔，就自己逃命了，然后呢，女生会救家人，会救小朋友，所以可能因为这个原因，但是男生也不要高兴啊，女生死了，男生自己活着也没用啊，对不对？所以其实这是很麻烦的事情。好，那但是我们讲到极端气候跟我们也没有关系啊，而且现在春暖花开，明天就春分啦。是，但是大家知道吗？明天的温度就要直线的下滑嘞，高温就要降低，高温差10度。对，没有错。那大家就想说啊，怎么会突然春分还出这种事情？但是大家知道吗？我跟你讲，十度客气了。我们再往旁边看一点点哦，北京下雪了。北京前几天下雪了，因为温度整个冷气团下来了。对，画面上我们看到，那也很怪，那不是已经3月春暖花开吗？就它下雪了，而且他们竟然说，北京在今年的冬天雪好像特别少。对，他们竟然说它已经连续145天哦都没有那些有效的降水，不管是水雨或者是雪的形式都没有。没有有效降水，那表示说他们的水量来说变少喽。是啊，那为什么突然现在有足够的水汽跟温度让它会下出雪来了？那这个就很奇怪。好，那也不是只有北京怪，来我们看到地球的对面去，我们看到美国去，就大家知道吗？他们有一个单位很酷，叫做 NOAA，就是海洋大气总署。对，就他竟然说，现在3月了嘛，进入春天呢、那难道大家就可以放松吗？不行，因为爆洪的几率会大量的提升。爆洪，你是说洪水的状况会发生频率变高吗？对，而且其实更可怕的是什么？他竟然说，接下来的话，如果没有好好的注意的话，或者是说这一些灾情不断的，你看得出来这是美国吗？你看得出来这是一些很发达的地方吗？而且他说，这种可怕的场景，你看你知道吗？他说一个月会有3次。
还一个月三次，那就不要生活了。对啊，你就一直有灾，一直灾后复健，就这样。而且其实它整个 Rocky Mountain 哦，就是落基山脉那附近的降雪又会更大，又会更多。所以其实不管是地球的这一端，或是另外一端，极端气候在考验我们，我们有没有新的基因，让我们继续活下去。可是极端的气候的出现，当然也就是人为所造成的，人类对于整个环境的破坏，而使得现在大自然要反扑了。可是啊，说到这破坏啊，哎，高山上面，如果我讲那喜马拉雅山，哎，都到达8000多公尺的高度，那个山上面如果要用电，怎么用啊？其实讲到喜马拉雅山，很多人想都哇天哪，它位在不丹啊、尼泊尔啊、西藏这五个国家的这个边界，是啊，所以很多人都在那里抢，你知道，包含水啊，哦，天界的战争啊，对啊，结果哎，中国大陆也在那边抢盖这个水库，因为水很重要。但问题是，你知道吗？现在居然有一个大工程也在进行啊。什么样的大工程？因为我们刚刚讲到说啊，您刚刚讲到说这个喜马拉雅山啊，它除了海拔很高之外，事实上它的日照时间呢也非常非常的短。它冬天的时候呢，一天几乎只有6个小时而已啊，所以呢，它几乎尤其它白天的温度最低可以达到-15度，哎，是，所以它其实非常非常的寒冷。那问题就来了哦，除了这个寒冷的问题之外，大家也发现到那边根本没有电，没有电力啊，当然没电力啊。所以有一些村庄，你除非用很长的电网才能送得上去啊。是啊，但问题是你电网就要拉线嘛，你想想看你怎么去拉这个线，成本效益不划算。对，而且你这个人力要供应到这么多的这个边间的这个村庄，你根本没有办法。所以有很多村庄甚至都还在点油灯，你知道？晚上点油灯，原始生活。但问题是，你知道点油灯，油灯都有觉得臭味，对不对？而且那个油灯的那个灯光哦，其实也不利于长期的这个照明嘛，你对眼睛视力都不好，所以当时当地啊有很多这个小朋友其实都饱受这个伤害，就没有想到哎，现在居然有一些人，就像你画面上面所看的，扛什么东西，扛着一大堆的板子就往上面走。你看他们架设其实就是太阳能板啊，所以就是说在那高山上面架设太阳能板，没错。而且你知道太阳能板基本上它如果再加上这个储电设施的时候，事实上它是可以储存这个太阳能的这个电力啊，所以大家就发现到说哎，它这个电力架起来的时候，其实当地的村民非常高兴，而且他们就觉得奇怪，哎，这几个板子也没有看到你们来架电线，也没有看到什么大的这个机具设备，居然家里的电灯就会亮了。那你可以看到他们家一个一个就这样搬上去啊，所以大家就发现到说，哎，你说在这个喜马拉雅山这个地方哦，虽然没有办法像西藏，你说西藏要拉电网，你还有高原什么可以拉？太荒凉，这个不能。但是居然用几个板子哦，你看哇，你看所有人欢欣鼓舞啊，还在那里鼓掌。晚上居然有灯嘞！是啊，所以大家非常非常开心。哎，跟油灯比起来，这个真的是亮好多。是，你还在那边载歌载舞啊，所以我们就讲到喜马拉雅山这个地方，因为它其实被称为像圣山啊，所以它经常都会发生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是你没办法理解的。比如说，在1991年的时候，有一组啊这个登山队，他们当时在那里登山的时候，突然发现天降大雪。那讲降大雪有什么关系？山上气候多变化，有什么特别？但是它降下来雪居然是黑色的，为什么会变成黑雪？他们也百寻不着啊，就搞不清楚状态。山顶上照理说是没有污染的，是啊，难道是有什么神迹要出现？可是你知道最近呢，在珠穆朗玛峰的这个地方啊，居然开始哦有一个大的工程在进行，什么样的？开始在忙碌了，哎，想说是不是神啊？这个神山啊，或什么又有开始预言，结果你居然看到这一袋一袋的东西，那一袋一袋是什么东西呢？就被送到了这个加德满都去，你知道？我告诉你，那些全部都是垃圾啊！啊，什么？山顶上面那么多垃圾？第一次清下来1200公斤的这个垃圾，可是为什么这些人把垃圾都丢在山上面？对啊，接下来还有100多吨，你知道？那大家就觉得很好奇，讲说，哎，喜马拉雅山不是大家都去爬山吗？可是你知道，其实到这个地方去爬山的时候，你有两件东西是对于登山客或游客来讲啊，最容易看到的，一个呢，其实哦，说实话就是尸体，因为都冰封在山上面。2004年之后呢，哎，其实将近有2000多个人在这个地方哦登顶成功啊，但问题是呢，也有些登顶失败人，据说啊，他这样统计哦，大概有将近200人左右上。那另外一个看到是什么东西？但另外一个是什么？你知道？我告诉你，很简单，就是你的排泄物啊。山上排泄物多，哎，你总是要有吃喝拉撒睡嘛，对不对？那你这个排泄物该怎么办呢？哎，其实我告诉你，他们居然统计啊，每一年将近有7到10万名的游客啊，涌进了珠穆朗玛峰这个地方去啊，但是居然留下了12吨左右的排泄物，光排泄物就留下12吨。哎，当时曾经哦讲有流传一件事情，像有一些法国登山客啊，你知道他那时候到那边去说，天哪，我来到喜马拉雅山的珠穆朗玛峰，我一定要干嘛？你知道吗？做什么？哎，我敲一块冰下来吃看，因为这开什么玩笑？离天上。这么近，对不对？它的水哦融化之后一定是最为干净。对，没有想到旁边雪巴人跟他讲说：“蛋哎，你起码是被冲下。”他说：“没有啊，我要喝水。”他说：“你知道吗？你要吃下去，很可能是大便啊，那就是排泄物啊。”也就是说，它也冰冻在那上面了。是啊，所以呢，很多人觉得说这个是什么圣山跟神山，其实我跟你讲，它垃圾真的堆得非常多。所以很多人讲到喜马拉雅山，你要去登山的话，都会想到雪巴人，对不对？雪巴人其实会教你很多东西，但是呢我告诉你，现在还会配一个雪巴人帮你背东西。你会觉得说很奇怪，这是挑夫对不对？可是带上去的难道是窝窝头还是馒头还是什么干粮？那些东西是什么东西啊？我告诉你，这边全部都是排泄物。它
那他的排泄物走，因为这些东西啊，它留在这个山径的这个小路上面，所以造成他们非常非常大的困扰。因为它也不会化掉，是啊，所以呢，它会烂掉，所以他们对他这个生活啊，其实产生非常大影响。所以你现在看到这些雪巴人啊，其实到处就在那里啊捡这些东西，你知道？哈，那一坨一坨全都是排泄物。可是对于那个当地的民众来讲，其实哦，你不要小看排泄，像牛啊，牛粪对他们来讲很重要，你知道？对，因为它可以拿来当这个柴火烧啊这些东西。可是你想想看，这些游客的这些排泄物，你也没有办法烧，没有办法干嘛，所以他们就只能啊把它背下来，甚至呢让它自己进行的这个风化。所以很多对于这个朝圣者来讲，他觉得说啊，我去登这个神山，我是为了抢救心灵的这个洗涤嘛。那问题是，对于这些当地的民众来讲，说实话，你除了是个垃圾制造者的话，你也只留下了你的排泄物而已啊。哇，没有想到上到那喜马拉雅山，只能左边看到尸体，右边看到那排泄物啊。可是山顶上有这些东西，那古墓里面你觉得能挖出来什么东西呢？陕西有一个古墓挖了出来，里面发现有白色乳状的液体，那个东西许多的考古学家看了，你敢喝吗？但有人说那个东西宝贝了，可是2000年前的东西耶。中国大陆陕西啊，发现了一个秦朝时候的这个墓葬啊，结果发现了这个墓葬其实过去啊多次遭到了这个盗墓，但是所幸在后来考古团队整体挖掘出来的时候，发现还有这个260多件的一些墓葬的这个随葬品啊。那其中呢，他们发现了一个铜壶，那铜壶里面你知道吗？这个看起来像是一个装有乳白色的液体。立刚，你知道你敢喝吗？哎，如果有兴趣的话，有机会接触啊，可以喝喝看。别喝啊，太恶心了！你看起来那个，觉得好像什么东西烂掉的感觉啊。你知道这个存放了多久吗？2000多年前呐、啊。2000多年前。那这个是什么东西呢？这个是这个尸水吗？不是，不是尸水。后来他们发现这个是酒、啊、有味道，是酒，是酒。打开来还有酒香、啊。2000年前的酒。对。这个铜壶啦、啊，它的这个铜壶的壶口啊，它其实用那个植物条啊，然后捆扎着这个粗麻布啊，密封的非常的良好。所以呢，当他这个发现他这个铜壶里面的时候，它是一个青铜礼器啊，它大概是循自这个依循的当时的周朝的这个古礼啊，周礼这样下来。那当时它这个里面还有300毫升的这样的一个看起来像乳白色的这个液体，而就是当时从战国末期到秦朝初期的时候，当时的这个秦朝人喝的酒，你看到。到现在竟然没有完全的这个蒸发，完完全全还在，也就是它密封得很好。那当时大家就觉得说，哇，经过了2000年，竟然还可以这样子保存，算是很早的酒呢。那可不，我们以前专家都讲过说，世界上最早的酒啊，一般那时候都说是在出现在伊朗，大概是西元前这个5400年的左右，也就是大概7400-7500年前。但是这个数字啊，这个观念要推翻了。哦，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啊，在这个河南省武阳县，你难不成说发现了更早的？没错，就在河南省武阳县北五渡镇的这个西南1.5公里的地方，有一个贾湖村。这个地方在中国大陆的地图来摊开来看，是一个不起眼的小地方，没什么了不起。但是呢，他在上个世纪60年代发现了一个新石器时代的文化很大的这个遗址之后呢，他出土了大概至少有16个这个陶器碎片在那边，值得这个专家注意。除了有一个这个中国大陆还甚至举世闻名最早的一个完整的一个乐器骨笛之外，那最有名、最让大家印象深刻的就是，它也出现了这个酒，而且它那个酒啊，可以把这个新石器时代的这个文化遗址啊，它的那个人类最早的酒，再往前推到9000年前。哎呦，推到这么早、哦！也就是西元前大概7000年前啊，大概那个加上这个，我们现在是西元已经2018年了，但已经超过9000年的历史啊。是。而这个酒呢，它发现的是在这个贾湖村的这个地底下，然后呢找出来之后呢，它发现用现代的观点去看，它里面的成分还包括了什么稻米。米啊，葡萄啊，山楂啦、啊，还有现代的一些草药啊，竟然酿制成这样的一个酒，有点像现在的这个发酵的这个酿制酒。那我刚刚讲说，在伊朗那时候已经有7000多年的这个七千多年前的酒，没想到中国大陆在这个贾湖村，他发现的这个酒，竟然还比国外早1000多年以上。那这让大家非常的这个讶异，难道人类在那个当时，所以人类的制酒术在这中国大陆其实是最早咯？对，而且你看看哦，他制酒的这个方式啊，也算相当的这个，以现代的这个眼光来看，还是相当的这个不错啊。酿造了这样的一个技术，然后整个这样纯熟，然后把这个里面的这个刚讲的这些配方全部混在一起啦，自然也成为当时在这个7000年前的新石器时期的人类，他们也可以开始去喝酒了。是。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在讲说古代的黑科技。
从现代的观点来看，都让大家觉得很讶异。尤其是我们现在不是在讲指纹辨识吗？指纹辨识系统大概是17世纪啊，从这个西方国家开始传到了这个东方。那19世纪开始研究那个指纹办案、指纹辨识的这样一个有关相关的研究，20世纪才更为成熟啊。对，20世纪后才比较成熟啊。一方面科技的这个进步，但是你知不知道，2000年前也是大概在战国时期到秦朝的时候，秦汉时就开始有指纹辨识系统。可是2000年前怎么可能会有指纹辨识这样的能力呢？我们在看连续剧的时候，尤其是古装剧，那些坐牢的犯人，他常常要画押，因为以前的这个不识字嘛，你要怎么去辨识？那就是指纹的，用指纹来辨识。那当时指纹从秦朝开始流传下来了，比西方我刚刚讲的17、19世纪早了700-800年。对，所以你不得不佩服古代的这些黑科技，老祖宗他们到底是谁教他们的？哇，没有想到这些黑科技的进步啊，从古代的时候，一些古人的脑袋的思维当中，其实就已经发现了一些端倪嘞。休息一下，来告诉你。这个周休假期啊，我们的社会案件好像真的是层出不穷，而且最恐怖的就是那新庄还发生了这样子用水泥封尸案件呐。司提刚，这真的是非常非常可怕。你说姑嫂之间因为不和也就算了，居然直接拿起哑铃就把小姑这直接脑袋都敲凹下去了。可是不和就吵个架就算，为什么到了最后反而变杀人了？对，觉得怎么可能深仇大恨到这种程度？你有没有看到这个画面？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地方怎么会有一个这样子万年冢在这里？他先用哑铃哦，把他小姑的脑袋都敲凹了，敲到后来他还不放手哦，然后把他拖到浴室里头去把他溺死。溺死完之后，他不知道该怎么处理这个尸体，就他居然跑去买水泥，你知道？买水泥之后，就在他小姑的卧房里头，就这样子帮他做一个万年冢，直接把他这样盖起来。哎，可是你有没有注意到，这还是公寓，这还是在2楼哎，居然就这样子埋掉哎，你知道吗？哎，他前前后后翻了3次去买了30几包水泥回来，然后呢就把他小姑整个埋在里头，然后再。这中间所有的过程，他大哥居然都不知道啊！你会不会觉得太诡异了？共住一个屋檐下，居然不知，这个让大家觉得非常匪夷所思。哎，你妹妹失踪了，你也不紧张。然后呢，你太太杀人，你也好像也没感觉。然后呢，你太太在旁边弄水泥进进出出，在那边做这个土水，你半天你都没反应，这不是太奇怪了吗？那更诡异的就是现在这个杀死人这个张女，就是这个大嫂，这个嫂嫂也讲说。我为什么要杀他？是因为他跟我老先生乱伦了啊！真的假的？这听起来很奇怪，会不会太扯？他真的乱说的吧？太超展开了吧？他说是他一年多前，他老公有一次喝醉酒，就跟自己8岁大的小孩子讲说，那个我跟你姑姑乱伦，然后乱伦3次，然后每一次完了之后，他姑姑还会给他钱。我觉得这会不会太不可思议啊？你再怎么喝酒醉，你怎么就会去跟一个8岁小孩子讲这种事情？还是说这个东西他是他完全自己凭空想象出来的呢？所以就不知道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那第一个，这会不会是单纯只是这个大嫂瞎掰了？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大哥本身的反应也太奇怪，因为从头到尾就一副不闻不问，自己的妹妹失踪了好像也无所谓，甚至连妹妹老板到家里头要来找人了，结果他还不愿意让他上去，不愿意上去，然后还跟那个对方讲说我也在找他，你也正在找他，你不觉得这很吊诡啦？所以这就让大家觉得非常非常奇怪，还是他知道其案情，不知道，但是却故意这要做，就让人家觉得非常怀疑，因为甚至连他妹妹已经被证实死亡了，他居然还跑去上班，一副没事的人一样，好像早就知道这一切的东西都会发生，这让人家觉得太诡异了，怎么会有这样的哥哥这样的奇怪的反应呢？那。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是要深入调查，看这个案子到底是不是还有共犯。那可是问题是呢，我跟你讲，有的时候这种水泥埋尸在台湾不是只发生过一次，之前在九年前中部2009年的时候也发生过一次，中部也发生过。我跟你讲，那次非常非常可怕，因为本来是一对男女，他们姐弟恋，女方比男方大14岁，然后后来呢，这个女方还拿了20-30万给他去买小货车，让他去做生意啊。结果这个男的自己不学好，就把货车也卖掉了，也不想做生意。那女方就说，那既然这样的话，那我们就分手吧，你把钱还我。那这个男的也不愿意还钱。就后来有一次，这个女方跑去一个公庙去那个帮忙，就帮忙的时候就打电话跟他谈判，就谈判的时候，这个男的听到他旁边居然有人好像在用小狼狗这样讥笑他，就他就整个抓起来之后，就马上找了3个少年还有他一个好朋友，结果就过去。就开车过去，就把这个女的抓上车。抓上车之后，就连夜带回自己的东势老家。带回老家之后，两个人又开始吵起来。吵起来之后，发生什么事情？你知道？他就直接把这个女的打死了。打死了之后呢，他就想办法去找那个塑胶桶里头，还用棉被把它裹住，然后再灌水泥。整个灌水泥弄住之后，就把它丢到那个
你看苗栗鲤鱼潭那个水库上游那个地方，丢到水库里面了，是丢到上面那个山坡那个地方。那这样子就不会有人知道了。对，而且他当时就连夜直接坐小三通就跑到中国大陆去，就逃掉了，就逃掉。嗯，那这个女的失踪之后，她家人当然很担心，就到处找啊。那警方也到处在找她，你知道吗？结果警方可能是日有所思夜有所梦，警方突然半夜突然梦到什么？梦到这个女孩子说，我现在旁边都是水声，我听到好多水声，我不知道我现在人在哪里。嗯，那你说只有这个警察梦到，可能就是只是在想太多了。可是你知道吗？因为家人到处去求神问卜哦，就也问到一个灵媒，那个灵媒说，灵媒怎么说？那个灵媒说，你妈妈有托梦给我，说她现在在一个旁边都是水的地方，然后有那个是在旁边有树丛，有森林在那边，然后她不知道那里是哪里。可是却不约而同是同样的梦跟同样的事件，而且都听到水声，然后那个她妈妈还一直讲说，我好冷哦，我好冷哦。那可是问题是，台湾有水的地方实在太多了，你去哪里找呢？那后来是透过两岸司法互助，就在中国大陆那边抓到了这个男的。就回来的时候，他一指认地点，果然就是在苗栗鲤鱼潭水库这个地方，其实就跟他在梦中形容的地方一模一样的地方。然后他当时那个水桶丢下去的时候，因为在那个山坡边一滚呢，就整个碎掉，那个石块滚的到处都是，还整个碎掉了。结果这个男的一看到之后，马上还这边求说，我不想被判死刑啊，我向你们下跪求饶，可是人都被你杀了，讲这些还有什么意义呢？我们看着我们台湾的刑事案件，你可以注意到有些案子真的是非常的残忍，但是说到用水泥来封尸的案件，就要讲到其中有一个案子，这个案子啊，人还没死就被灌水泥，是多么的恐怖，但案子又如何能破呢？事实上啊，当时警方啊找到这个啊被封尸的这个水泥块的时候，你知道当时动员七八个人想说，哎，把它给抬起来啊，那结果没有想到，哎，怎么抬都抬不动，哎，大家就觉得很奇怪，七八个彪形大汉居然没有办法抬得动这一个，而且那时候整个天气有变得非常非常的阴霾，好像感觉上有些什么事情要发生啊。结果有经验的啊，当时主任检察官就讲说，哎，我跟你讲，快点，你去到乡那个旁边哦店面，你如果卖什么金子啊什么的。赶快去买回来，买镜子来烧，来烧香拜拜这样。结果哎，几个这个检警啊，他们就在那边，然后就开始烧那个金子啊，然后就那个主任检察官啊，他就在心里面，他就开始讲啊，他就说哎，那个你要帮助我们，我们真的是来帮你回家的。哎，说也奇怪，本来哦，他们几个人要抬的这个水泥块啊，本来抬不起啊，没想到那主任检察官讲完之后，哎，突然天空本来刚不是讲阴阴暗暗的吗？突然整个就放晴了。他们就说：“哎，放晴了，难不成真的有听到我们的这个讲那个心里面讲的这个话？所以呢，哎，在一抬的时候，我发现到那个哦，整个水泥块哦，就很轻易的给抬上来了。更奇怪的是，他们当时找到这个水泥块的时候，居然是凶手他的父亲百日的这个忌日。”你不觉得冥冥之中大家都觉得很怪吗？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事情？事实上，这个案子发生在2004年呐、啊，有一个叫吴文宏的这个人，他当时结交了一个女朋友，你知道？啊，女朋友因为案子哈要送到这个要到监狱里面去服刑啊，结果女朋友之前已经有生一个小孩，但是4岁一个小女生，你知道？就绰号叫做妹妹这样，他就跟想说跟那个男朋友啊，我准备去做监牢了，对不对？你说那个妹妹托给那男朋友照顾吗？对，他就说啊，你帮我照顾这个小朋友啊，没想到这个吴文宏他也都说 OK 啊，没问题啊，没问题啊，可是。就怪了，你知道吗？因为他女朋友去做那个在监狱里面服刑嘛。对。那结果呢？哎，没多久之后他就去探监啊。那吴文宏去探监的时候，有带着这个小女生去这样。可是呢，他的这个女朋友就觉得很奇怪，你知道？怪在哪？他发现到他的这个女儿的身上哈，居然有伤痕，而且脸上也有伤痕啊。那当然就觉得很奇怪，他就问他这个男朋友啊，说：“哎，到底发现什么代志？”结果他这个男朋友就讲说：“啊，没有，这邻居哈，邻居喝酒哈，发酒疯啊，不小心把他给弄伤了。”结果呢，哎，他那个女朋友就想说，哎，那小孩子在旁边当然问嘛，结果没想一问呢，小孩子开始哭，你知道？结果这一哭的时候，哭但不敢讲，我跟你讲就怪了，你知道？他妈妈本来想说要安慰他一下，没有想到，哎，他的男朋友那个吴文宏啊，他马上看过去。瞪了那个小女孩一下，那小女孩吓到了一张哦，她妈妈就说：“哎，你到底怎么受伤？”她说：“没有啦，隔壁邻居阿姨打的啦。”那她当然就讲说：“哎，那如果是这样，小孩子应该是不会说谎嘛。”她就跟她男朋友讲说：“哎，你给那个过后，麦我别边啊出边吼，啊那发酒疯这样子乱打人这样。”结果没有想到啊，她第二次再去那个探监的时候，没有带这个小女生啊，小女孩没去哦，小女孩就没有去啊。那妈妈就觉得很，她女朋友就觉得很奇怪了，她说：“为什么女儿没来探监？”没有啦，她说：“没有啦，我妈哦带她去。”那个乡下玩啊，过两天就带回来啊，带回来我再带回去你那个南投老家，讲是这样讲啊，但问题是这个小女孩都一直没有出
现。那他的这个女朋友吴文宏的女朋友在监狱里面服刑，他就一直挂念着说，哎，自己的小孩子到底坏心下面逮几例，知道不？他就后来发现到不对，他就跟监狱这个跟狱方这个反应，然后呢就一直报上去，那时候就通报到了妇幼队去啊，所以妇幼队要去查了，对啊，妇幼队要去查，但每次去的时候找到吴文宏，吴文宏都讲说，哎，伯拉伊就是你那出去玩啊，怎样怎样，他就一直支吾其词这样。后来再要去找吴文宏确认说，那小孩女孩到底在哪里？吴文宏居然就不见了，他也跑了，他居然就失去联络。所以那时候很多人就想说，哎，那应该就是跟他有关系。可是我说真的，你现在失踪是一回事，那总要有一个下落嘛。是那时候呢，检警就拿着这个吴文宏的照片呢，到处去问。哎，你知道吴文宏哪被比，你根本也没办法，你知道居无定所，到处去找这样。他那时候检警哦，除了在他自己住的这个地方哦，基隆附近啊，在那样找之外，还甚至去他老家了哈，啊，也去他那个女孩子的这个老家去。后来才发现呢，我跟你讲，冥冥之中真的有定数，你知道？那时候检警啊，到这个吴文宏老家去的时候啊，在旁边有一个阿伯，你知道？他就问那个阿伯说：“你有看过这类人吗？”哎，阿伯怎么说？阿伯就跟他讲说：“哎，我跟你讲，这个人我知道，他就住这附近，而且因爸爸哈都贵新娘，你知道不？哎，今晚被追击啊，要做忌日啊，他应该最近就会回来。”结果检警啊就想说：“哎，真的假的？”就在那里守株待兔，就在那里等，你知道吗？结果没有想到这一等的时候，哎，居然就等到了这个吴文宏啊，他回来了，他回来了，他当然把他抓起来，可是吴文宏那时候死不承认，你他都讲说没有没有没有，因为没找到尸体啊，所以根本不知道小女孩下落啊。那就测谎嘛。结果后来发现到哦，他对测谎的时候，对于什么虐童啊，还有埋起来这三个字哦，特别有反应。所以表示说那些个整个反应指数非常高。对，结果你知道吗？后来才知道说吴文宏其实早就已经杀了这个小女童，而且拿了一个蓝色的帆布袋把它装起来之后，再用一个纸箱啊，把他那个用水泥把它灌起来，你知道？他居然一个人啊，搬着将近百公斤重的这样是一个水泥块，想说到后面山上哦去把它给埋起来，没有想到失手刚落在那个墙壁边啊。那你想想看，哎，像这样子，说真的，谁会找得到？后来检警去找到这个水泥块的时候，那个水泥块其实都已经露出那个尸水，还有这个尸臭味啊。再加上我刚刚讲的那一段的这个过程，很多人就发现到，哎，真的做坏事，冥冥之中有定数啊，你都会被抓到的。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这些案子发生的战况都是非常的残忍的，可是这些人都该要绳之以法。可是我们说小孩子啊，小孩子有时候常说啊，哎，有些地方不要带小孩子去哦，因为他们眼睛有时候看的东西跟我们大人看到的会不一样哦。哎，立刚，你相信真的小孩子的眼睛会看到大人看不到的东西吗？我跟你讲，还真的有人相信。在美国阿拉巴马州的这个爸爸，他拍他两岁的女儿叫玛雅，然后他这时候问玛雅说：“哎，吐司好不好吃啊？来，妹妹好可爱哦，对，笑一下，笑一下。”因为玛雅笑起来很可爱，但是你仔细看玛雅这个时候眼神，你看他开始咬。你有没有觉得很奇怪？他为什么一直看旁边呢？对，你知道他这个时候跟爸爸讲什么吗？他在说什么呢？他这个时候跟爸爸讲说：“爸爸，厨房那边有鬼。”然后呢，爸爸。镜头虽然没有移动，但这个时候爸爸的眼睛已经飘向厨房那边了。结果看到什么？结果你知道爸爸什么都没看到。然后他就问玛雅：“玛雅，你看到了？真的再讲一次。”那小朋友是不是看电视太多的关系啊？对，才乱讲话。爸爸也觉得他到底是不是在乱讲话？这个就他妈泼上来看网友公平嘛，对不对？但是呢，他是相信说小朋友真的看得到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对，因为一般来说呢，你看很多人认为说哦。小朋友他还没有什么逻辑思考能力，但这个爸爸拍下这个影片之后，他是真的相信他女儿也许真的看到了什么。不过话说回来，其实呢，这种东西玄之又玄的东西哦，在什么地方都会发生。最近在台中有个网友呢，他就遇到一个这样的事情，是不是？他是要他租下了一整的透天厝，大概五楼透天厝来做生意，但是呢，他晚上的时候，哇，你看这个监视器画面是他拍他家二楼的画面，仔细看那个背包，那个背包就本来摆在上面，结果嘞。默默的，它会自己移动，你知道吗？背包会动，它会自己移动。你看，摆在这边，它会自己移动，非常的诡异，什么事都没有做，而且呢，灯还会忽明忽暗。你有没有看到？突然画面变成黑白的颜色，但是这个绝对不是它的监视器有问题，不是监视器有问题啊，不是监视器有问题，乍看以为是监视器有问题。对，那你知道这个网友怎么说？他说当时呢，租了这个透天厝，主要是要做生意，一楼拿来做生意，二楼以上当住家，然后嘞。大概花了11.7万元，包括押金，包括租金，好，租下了这个店面。他一找老师来看，老师说没关系，这里只有狗铃，没有别的东西。狗铃，你可以放心。他一想说狗铃大概没有什么，他就带着他两个月大的小朋友，还有他的老婆，就这样住进来了。结果一住进来发生什么事，你知道吗？他发现他两个月大的小孩子没事情。就会开始哭闹，哟，没事情呢，就开始直直的盯着天花板，不知道在看什么。所以小孩子住的不安稳，马上找师姐来看，师姐就告诉他安啦安啦。我跟你讲，以前这里是动物医院，哦，动物医院虽然都是动物灵，有狗灵，但是没有关系，我都帮你处理好了。对，他也觉得那这样听来没事啦，没事了。结果呢，说也奇怪，本来小孩子之前会哭，对不对？现在不哭了，后来变得。
开始视线怪怪的，一直往上看，开始笑了。嗯，哎呦，开始没事就咯咯咯咯笑。那笑不是好事吗？而且最夸张就是我们刚看到那个监视画面，那个没事背包会动，对，然后呢没事忽明忽暗，然后呢晚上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呢他就害怕了，他就赶快去彰化找那个地藏王菩萨的那个师兄师爷又来看一下，结果这一次呢地藏王菩萨说话了，他们看到什么？他说赶快搬。不能住了，不要住，这么危险、啊。为什么？这里呢？不是只有狗灵，还有这里的三到五楼全部都是动物灵，一头拉苦动物的灵。然后还有一个更夸张的，你现在住的二楼呢，有一个180公分的男子，以前在这边非自然死亡。哦，所以小朋友看那个角度，是不是看到他呢？对不对？嗯、哦，他觉得不对劲了，赶快去跟房东讲说。我听了不是全家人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哦、真的吓到，因为菩萨叫他不能住了，赶快去跟房东讲说，我不要住了。嗯、结果房东呢，硬逼着他吐了大概7万多块，他只拿回4万多块的钱。但是呢，他就告诉大家说，其实这个东西才是真的要小心为妙嘛，有没有？哎呦，不过说真的，有些事情还是不要 TK 啊，小心为妙。休息一下，来告诉你。雪场许多人都会要坐那高空的缆车，但是缆车如果突然之间故障了，你该怎么办？真的，在这个乔治亚这个地方呢，最近就发生这样的事情，大家都很喜欢滑雪地，有没有看到这个缆车很奇怪？明明就应该往上的，怎么现在开始好像在玩云霄飞车，还倒退路？哎，怎么人都飞出来？对，还倒退。你看这个画面，哦，马上这边还一个90度转弯，直接180度往上飞，然后呢，底下人还来不及回过水来，整个被弹飞。哇，好恐怖，有没有？这真的、啊？我的天，你是从另外角度看，有没有？有没有太夸张？没有人会意的过来，你明明慢慢的在往上，大家要很开心的滑雪。你看这几个人都被甩出去了、欸，对，完全离心力受不了，对不对？整个这样甩下来，至少造成10个人受伤。嗯、你可以看到，哇，大家看到每个人赶快过去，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你看，连那种滑雪板人掉到地上，整个躺在地上都没有办法动，完全不能动弹了。对，你不要小看这个离心力，这个一甩人，开玩笑，你那个真的脚很容易就受伤，整个人身体而且它是倒退路，哎，多恐怖的事情啊！对，这次呢，你知道他明明上山这样，你看哇。你这种力道在山顶上拍到的画面也是这样，这是山顶上的画面。对，山顶上的画面，你这个整个缆车都是失控的，本来应该是上来的，结果你整个下去，所以呢，这次造成的问题也很大。但是你知道滑雪场的问题呢？如果你今天不小心让小朋友爬上去，就会造成这样的状况。有个7岁的小朋友就掉下来，这么高这样掉下来了，就这样掉下来耶！哇，我的天哪、啊，你到底是怎么管理的？你有没有看到这种明明就是要上山滑雪，怎么会让一个7岁的小朋友直接坐在上面这样掉下来呢？嗯、还好小朋友没有受伤、嗯，你知道吗？因为雪很厚。对，但是有的时候不止这一桩，在美国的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美国的这个小朋友呢，他当时在上面，你看已经哇，这个整个掉下去，有没有事情？还好没事，因为底下呢有没有？这个旁边有个女生本来一直拉着他，但底下的工作人员已经准备好了，防护网拉出来了，准备好了这个防护网，说赶快拉跳，拉跳没有问题，对不对？还好这个小朋友呢，当时可能是因为没有抓紧，结果呢整个人都失去了平衡，然后呢抓在那边，哇，掉下来，还好都没有发生任何的一个状况。所以说我们现在看到滑雪场虽然问题很多，但是呢滑雪其实是更危险吧？没有，我跟你讲，训练有素的滑雪人员他就告诉你说这个超厉害，你有看他转几圈？他转了5圈，嗯，有没有破了4圈？就比奥运的跳水还要厉害，你知道吗？没有人能够这样直接转5圈。他才18岁，是一个瑞士的选手，叫安德里。嗯，你可以看到这种美丽的状况表示什么？你看哇，极限整个这样翻转，哇，在空中有没有整个这样5圈完全破了世界纪录？转了1800度，1800度啊，这真的非常非常的不得了。所以说你现在看到这个才18岁，未来在瑞士的奥运场上一定有他的一席之地。我们看到这样画面，看到这样场景，哎，年轻人真的是这技术高杆啊。不过有时候危险的事情还是少做为妙。休息一下，来告诉你。车子有问题，最好赶快靠边停。但是有人啊，却偏偏不停啊。是立刚，你看这台车真的很诡异。你看他右侧这边那个轮胎都已经没有了，看到没有？哎，这台车为什么还继续在硬开啊？你不怕那个轮圈烧起来吗？结果果然，你看开到这边来，终于整台车都变得熊熊大火。可是问题很奇怪，烧这样子没轮子，干嘛还要开啊？对啊，我跟你讲，立刚，结果搞了半天，车上根本没有人啊，车里没人。对啊，没有人，为什么这台车会自己这样开，而且扫掉一半边的轮胎，还可以一路往前走？它居然还可以行驶在公路上。所以让我们觉得非常奇怪，到底发生什么事？但这个也很奇怪，你知道吗？这台车本来停在那边，看起来好好没事，但你有没有注意到，那车窗面开始冒出烟了？看到没有？那个车开始上面已经起火了，那起火大家吓到，大家要赶快离开车。你看旁边的车，赶快往后退，赶快往后退，大家赶快离它远一点，搞不好等一下会爆炸。哎，这时候怎么有人上去把车开啊？不可能吧？火烧那么大。